下面请您欣赏单口相声陈大海挖人参，表演者老郭德纲。哎呀，可爱哟。好可爱啊，喊我舅舅。哎啊，他管我叫舅舅啊，他小名叫窝窝。嗯，他姥爷是我师父侯耀文先生。跟大家打招呼说你们好。你们好。哦，窝窝好。窝窝说一段吧。窝窝傻了。好吧，谢谢你的话啊，舅舅工作了啊。你到后台去找安迪哥哥去玩啊。嗯。多快，一晃长这么大啊。这个今天是封箱啊。说的怪亏心的。今天封箱，明天还封箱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们这票是卖75%，我们这还账的演出一天演不完，就得分2天啊！也谢谢您各位这么支持，这么鼓励，明儿还得来啊！嗯，话是这么说，你可得有票啊！哎呦呵，黄牛包场了！哼，节目太多了，打后台一再嘱咐他们，别出去就没完没了的啊！这后边一屋子人眼巴巴等着呢，这一个个上了台就开心的不行了啊，挺好。这个今天明天一封箱啊，5月份在这儿又开箱，我这个日子都过糊涂了。他往常都是年前嘛，春节前最后一场封箱，春节后然后有一大开箱，这日子过颠倒了，但是也不重要，大伙儿您也都理解啊，景儿开景儿封没事儿，只要还能站这儿说相声，您各位能高兴，就比什么都强。嗯，谢谢啊。嗯，今天这个叫陈大海挖人参，我也不知您哪位有挖人参的经验，啊，看来是没有啊，那咱们就可以继续的玩耍下去了。你保不齐这个人有内行，对吧？我这一说，夸那儿站起来了。人说他会挖人参，我还赶紧得让保安给他弄出去。嗯，人家省了弄得不愉快就不合适了。人参嘛，好东西，补气，对身体也好。但是我听他们聊天，有人说爱吃人参，你们都外行干的。说内行啊，吃黄芪。为什么呢？人参贵。人参多贵啊，好几千块钱，啊，抄起来，特别沉的呢，特别重的，7两为参，8两为宝，啊，有那个大人参，好家伙，得比这扇子还大，还得高一头，又粗又大，炸丸子也行，做汤也行，都好，那叫白萝卜，嗯，啊，人参肯定比黄芪贵，但是人参劲儿也大，吃完了容易上火，啊，黄芪呢虽说慢，但是。慢慢来，对身体没有副作用，所以唠这么句话，啊，外行吃人参，内行吃黄芪。外行吃燕窝，内行吃银耳。燕窝明朝的时候才开始进贡给皇上吃的，是有营养，但是这营养跟这个价儿也不符。因为什么呢？这个东西跟银耳有些东西其实挺相似，都是对身体好，但您看这价格。所以内行觉得银耳是可以做到的啊，外行吃燕窝，内行吃银耳，包括这个补肾，外行吃鹿茸，内行吃韭菜，哎，听相声也是，外行听郭德纲，内哪有内行啊？听过相声还分内行外行，累不累啊？一听一乐就得了。
挖人参这个行业也有祖师爷，据说这个明末清初啊，明朝末年清朝初年，山东莱阳有一个姓孙的啊，这么一位孙大爷去挖人参去，他是头一个，据说啊他是头一个，翻山越岭到长白山挖人参，饿了三天，饿得不行了，人都快晕了，地上看见一个拉拉鼓，拉拉鼓大家知道，咱有句俗话吗，听拉拉鼓叫不种地了吗，打虫子，逮一这个搁嘴里吃了，吃完之后眼泪都下来了，旁边有小石头子儿，拿起来在大石头板上刻了几行字儿，啊，这个叫翻山过海来挖参，啊，您写这诗写得不错啊，翻山过海来挖参啊，挖到今天不见身，三天吃个拉拉鼓，你说我伤心不伤心啊？你说有这两下子找地儿唱快板就多好。写完之后一难过就死了，哎，来一阵风刮点土给他埋上了，后来大伙都说就挖人参的拿他当祖师爷啊，据说还有那个庙供着他，乾隆还给他配过一个黄马褂，这都是民间传说，这个不重要啊。咱们今天要说的这个陈大海挖人参呢，咱先说一件事儿，我这人说书啊爱挖坑啊，但是今天请大家放心啊，凭什么不挖坑？为什么刚才我说你们明天还得来呢，是不是？但明儿来了跟这也不是一个故事，我今天先坑完你们，明天再坑他们，好不好？哎，这叫一碗水端平了。说的是民国的时候啊，咱们不墨粉，哎，大家时间很宝贵，后台还有好几百说相声的瞪着眼珠子等着上场呢，我不能占大伙儿的功夫太多啊。山东济宁有这么一个人，他叫陈大海。陈大海他父亲呢就是上东北挖人参去的，但是打走了就没回来，家里边日子很苦，但凡不苦的话，陈大海他爸爸不能出去挖人参去。那会儿都传说嘛，你有人参挖出来，挖出一个来，这后半辈儿就够吃的，都是奔着这个去。他们这个家庭往上倒，其实家里是做官的，啊，不管是哪朝哪代，据说连着十几辈儿都是官宦人家。最露脸的时候，家里边有丹书铁券。丹书铁券搁在电视剧里边叫免死金牌，这历史上是真实存在的，就是皇上太喜欢这个大臣了，无以为报，给你个丹书铁券，上面写着免死，有的是三次五次十次八次，就有这个，你犯法了该杀你了，拿出来他能救你的命，这叫丹书铁券。丹书指的是红颜色的，哎，红颜色的字儿，铁券呢是用铁做的，样式就是跟咱房顶那个瓦差不多，那叫丹书铁券。弄完之后呢，哎，打当间切开了，皇上手里有半块，你手里有半块，啊，判断真伪的时候两块往上一拼，这是一块，就是你这是真的。但是历朝历代其实很多大臣有这个，最后也有被杀的，这个玩意儿龙眼无恩帝王无情啊，那哪说的准确？你就算你有一块上面写着我免死十次，真到金殿上皇上拿着那半拉，你拿这半拉，皇上这一问能杀你吗？不能，一次了啊。能杀你吗？不能，两次了。那个有几分钟就完了，问十遍是吧，第十一遍就瞪着就杀了。这为什么现在好多那个合同上都写最终解释权归商家所有呢？那家里当年趁丹书铁券，现在什么都不趁了啊。陈大海他爸爸上东北长白山挖人参去，走了就没回来，这一晃这是多少年，
他走的时候陈大海还小，现如今陈大海17岁，跟他妈娘俩过日子。越来越大了，就后来有那个东北回来的就问人家，说你们瞧见过我父亲没有，有人说了，据传说你父亲挖身死在外头，问一个不信，问两个不信，问好几个都这么说，很难过，娘俩抱头痛哭，没有指望。陈大海说您也甭难过了，我去趟东北挖人参，顺便找我父亲的下落，活要人死要尸。他妈舍不得，舍不得没办法，家里穷得不行了，还在家里待着，娘俩都得饿死，这是一线生机。他们家住着大杂院，这个杂院按说能住个三四家，但是年景不好，这院里现在就是两家人家，他们算是一家孤儿寡母，斜对门呢也是个孤儿寡母。那家有一孩子比大海大1岁，那叫王胖子，你听这名就知道啊，挺胖。王胖子他爸爸也死了啊，他死的也挺有特点。为什么呢？王胖子小的时候他爸抱着他在门口玩，来一算卦的，这是闲班，你给我算算吧，看看我日后如何呀。算卦的说你都挺好，有吃有喝，就有一样，你这辈子得死在坑里头，你离着坑远点儿。打那起王胖子他爸爸很在乎，刨沟啊刨坑啊，哪儿有个什么沟啊他不去，躲得远远的，一直这样。结果就在王胖子5岁那年，给王胖子逮一麻雀，小孩跟着玩，玩着玩着把那鸟玩死了，玩死了哭一半啊，王胖子拿那个小铲子跟地上挖一小坑，就挖这么大一坑，要把这鸟埋了啊。这刚挖完坑下雨了，他爸爸就喊他快进来进来，让孩子进屋。他爸爸这忙着收衣裳，这挂得乱七八糟的，脚底下一不留神啪就摔这儿，这脸就趴在那坑里边，那坑里边刚才下了雨都是水，就把人呛死了。你这玩意儿哪说理去啊？啊，打那起他们家也是孤儿寡母。今天一听说陈大海要上东北挖人参去，王胖子说我也去，在家里边要不就饿死。两家坐这块儿吃了顿饭，这俩妈呀哭得都不行了，说你们哥俩要出去一块儿一定互相照顾着啊，虽说没有血缘关系吧，你们得跟亲哥们是一样的。那过去有句话嘛，亲兄弟不挖身，但是希望你们俩人能好好的。为什么说亲兄弟不挖身呢？哥俩感情再好就怕你们见财起意。哥俩说不会，我们打小一块长大的啊，放心吧，我们好好的。简短接说把家里安顿好了，俩老太太跟家等着陈大海王胖子出离了山东济南，赶奔东北长白山前去挖参。那个年头就这趟路上，各位您琢磨琢磨它容易吗？现在您说坐飞机哈，2钟头就到了，那会儿可不成啊。这一路上也发生了很多事情，今天咱没有来得及时间细说了啊，简短接说，说书的嘴快，唱戏的腿快，一句话哥俩就到了。到哪儿了？长白山的支脉，这个地儿叫张广才岭，这个山岭叫张广才，您各位上网搜一下有这地名。为什么叫张广才呢？两种说法，一种就是说当初这是满洲话满语翻译过来的张广才岭，还有一种说法呢，说这儿曾经有一个人叫张广才，他跟这儿开了这么一个招商客店，啊，以他的人名字来命名的。啊，这个不重要了，因为是抄起来这大几百年的事儿了，具体因为什么咱们也分不清楚了。哥俩就来在了张广才岭，准备找地儿先住下来，明天开始挖人参。山脚下有一个小旅店，这个墙上挂着个罩里，罩里大伙儿都知道啊，就是咱们家吃面条吃饺子捞的那个，那叫罩里。凡是挂着这个的，在过去来说就是个招牌，有这个啊，就说明这儿能住宿能吃饭。哥俩到这儿啪啪啪一打门，门一开，打里边出了一个人，
往这一站呀，小哥俩半天没敢说话。出来这主看年纪30来岁，身高得有1.85米左右，穿着打扮是普通人，就这张脸看着可怕。为什么呢？这右边这半拉脸呢，就好像是被什么东西舔过一样啊，比如说来大恐龙，大舌头伸出来一茬，上面都是大铁钉子倒刺儿，就这个感觉，打这脸这唰舔了一下，这个眼睛也是歪歪扭扭，这边露着这牙，这脸上一看就当初很多的伤现在长好了，但是面目狰狞，半了脸啊，站着看着这俩人，俩孩子站这儿愣半天。这主问他，你们俩找谁呀？俩孩子看看，济宁怎么走？干嘛济宁呢？想回家？又打山东济宁来了，到这儿问道来了啊！这主乐了，这一乐好更寒碜了，啊！济宁还远着呢，你们俩怎么了？没事啊，那个，您这是客店吗？啊，是客店。住店吗？我们俩挖人参来了。哦，那住吧，这儿不住店，天也快黑了，也没地儿可以待了。住吗？哥俩还嘀咕，最后一商量，住。怕什么怕的，对不对？他一个人，咱是俩人，他一个人弄不过咱俩人啊。住吧。进来了，人家把门关上啊。吃饭不吃啊？吃。贴了大饽饽，酸菜熬的豆腐，弄一这么一大盆，热热乎乎的，吃吧。这饭吃完了，天就黑了。啊，说这个平时这个店呢还有点人，现在没别人了，整个这店连前带后就咱们仨人。你们俩踏踏实睡觉，放心。关上门之后，这个院里就是咱仨了。早点休息。嗯。这俩孩子要哭，多瘆得慌啊！进屋吧，有间屋，屋里还挺干净。哎呀，有个炕，有个小桌子，人家还给弄了杯水来，搁在这儿。这俩人坐在炕上，咱俩可商量好了，出去接手去，咱俩一块儿。半夜里谁睡着了，那上厕所也得叫对方。啊，无论到哪儿，不能分开，听见了没？是，你放心，那不可能的事儿啊。那行了啊，睡觉吧。啊，俩人躺下睡觉，反正一会儿一醒，一会儿一醒。说现在钟点儿，早晨6-7点钟，哥俩起来了，起床吧，得干正事儿去啊，进山挖人参。这打开门，这半拉脸在门外边正站着呢。啊。他这表情是打算想微笑，我说那个脸要是一微笑，这玩意儿谁受得了啊？俩孩子一哆嗦，哎呀，早，啊早，起来了啊，起来了，起来了啊，好，吃东西不吃？吃，还是那个贴着大饽饽，嗯，酸菜炖豆腐，接着吃吧，吃饱了，俩人站起来。嗯，问你点事儿，什么事情？我们俩要去挖人参，往哪儿挖去？哦，往山里挖去。嗯，我们怎么去啊？走着去啊？那您看我们去吧。说了6句废话。啊，不是我们俩人生地不熟，没干过这个，想问问您。就是我们去挖人参，您看这事儿靠谱吗？这个玩意儿怎么说呢？我只能提醒你们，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，啊，去吧啊，出来吧，那只能这样了。哎呀，上午8点来钟，小哥俩由打这儿出来，进深山老林，刚来还挺开心，一人还拿个棍儿，来回步步愣愣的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有什么虫子呀、蛇呀什么的，不愣不愣的。
但这个玩意儿就难了，你要上动物园去看去，那是一个心气儿，你到这儿那不一样。俩孩子这儿看那儿看，挺高兴，找吧。往这个里边走，越走啊，阳光越少，树都大，几百年的老树，遮天蔽日。走着走着，这俩人突然间站住，怎么呢？听身后有声音，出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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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站住，没有，那挺奇怪，还往前走，啊，壮胆啊，又往前走，这一走，我听到身后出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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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挺奇怪的，快走，你走得快，听这声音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你走得慢，他这个。好奇怪呀，俩人站住了啊，回头看，哈，你们吓我一跳，哎呦，不带这样的你们，在地上发现一样东西，一块骨头，骨头就这么大，陈大海捡起来了。是他跟着咱们吗？确切说是跟着你。闹，谁说闹的？一直在你那后边跟着出溜出溜出溜的，还放下吧？放下了，还往前走，一边走一边回头看，果然这块骨头在后边跟着。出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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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站住了，骨头就站住。哎呦，这个玩意儿太神奇了，我有点害怕，我有点害怕，他老跟着咱。别送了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我们去挖人参了。你跟他说这干嘛呀？要不咱俩跑吧？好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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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俩孩子。甩开了腿往前就跑，就这一憋气儿跑出二十来分钟来。哎呀我的天哪，哎呀跑得够快的了，那是终于后边没有出溜出溜的声音了，又上头里等咱来了，在前边呢啊。陈大海一猫腰捡起来了，这是俩人比起来，那陈大海那胆还大一点。我揣着他，搁在怀里边了。这个说书有明笔、暗笔、倒插笔，书中代言这块骨头不是普通的骨头，是人的天灵盖。人家脑门上面那块，你看人火化之后了吗？全身不都碎了吗？但是脑门那块烧不坏，哎，那块天灵盖。谁的呀？这是陈大海他父亲的。他爸爸当年挖人参，种种原因就死在这儿了，尸体都没了，最后就剩一块天灵盖的骨头，一灵不敏，在这儿等着他儿子。所以今天这块揣在怀里边，后文书很多事情多亏他爸爸保着他，揣在怀里边了。俩人还往前走吧，拿着个棍儿，唰啦唰啦的。一眨眼功夫就到中午了，出来的时候呢，那半拉脸啊，给他俩人还带着大饽饽，带着点咸菜，哥俩找一石头堆儿，这儿一坐，连吃再聊天，完事儿又玩了会儿。小孩嘛，终归十七八的孩子，玩心大啊。接着往前走，按钟点说，这会儿得下午两三点钟了。两三点钟，像这种森林里边，其实。天就逐渐的暗下来了，走着走着，猛然间一回头，俩人都站住，就在这儿，不约而同一块喊的，棒槌，棒槌，棒槌是什么呀？就是人参。就人家这行有规矩，说看见这个人参不能喊，人参一喊这个他就跑了，啊，有个暗语，棒槌。啊，这是行话，
这也不能随便说啊，你要上唱戏的后台你喊棒槌能让人打出来，棒槌是外行的意思啊。俩人跪在这儿了，哎呦，可不是怎么着，这个玩意儿老天爷睁眼呢，凭什么我们俩来了就看见了呢？人家有挖深的20年30年未必有啊。你看这深苗，你看这花，打身上掏出一根红头绳来把它系上。您挖深这行有传说呀，说你要不系上那花一会儿它跑了啊。打怀里边来掏出家伙，鹿犄角，你看那鹿了吗，脑袋上那犄角，拿这鹿犄角跟那儿挖，别的不行，就得拿这个玩意儿挖，往下刨，看看到底有多大啊。刨着刨着俩人傻了，怎么呢，越往里边刨越深，刨到最后发现人了，这个玩意儿就可怕了，各位啊，他人参在地上长着，怎么有人呢？到这会儿呢还得刨啊，接着往下扒了，刨这土，刨来刨去发现了里边有死尸一具，这个死尸没有人头，人参是打这腔子里边钻出来的。俩人傻了，七两为参，八两为宝，从八两开始这个参就不一样了，到八两这个参它就算是宝参，到九两咱们所谓的就能变成人参娃娃了。如果发现这种参，这是属于十级的参，这叫鬼参。因为过去啊，有时候给皇家进贡什么的，他有很多的要求，就有一些个人他会一些个妖法邪术，把人杀了之后，人参籽儿撒到腔子里边，用血肉之躯养出来的人参，这东西很厉害啊！哎呦，陈大海跪在这儿，蹦蹦的磕头，这位我们也不知您是谁，大哥大姐大叔大婶，您拿血肉之躯养的这苗参，今天有缘分叫我们哥俩看见了啊，我们一定得给您好好的埋葬，弄一个坟头给您烧香，我们给您这正说着呢，觉得后脑勺特别的疼，咣，人就扔这儿了。谁呀？王胖子。兄弟不挖参吗？老话儿，你看一块儿跟山里挨饿吃大饽饽，这没事儿。真瞧见好东西了，见利忘义。他手里拿着刚才那大棍子，啊，啪一下，大海，对不起了，我家里穷的都不行了啊。这个咱哥俩缘分就到这儿了，这苗参我自己得着啊，有什么事咱们下辈子见。陈大海再醒过来，天都黑了，疼得不行，我的天爷呀，哎呀，迷迷糊糊才醒来，夜里面拿山风一打，浑身难受，半天才缓过来，哎呀，我这是在哪儿啊，我想起来了啊，我跟胖子俩人挖参，发现一苗参，参是在人家这个腔子里边出来的，我脑袋怎么这么疼呢，恍惚惚自个儿站起来了，他刚站起来在他身后边也站起来了，在他身后边站起来一条蛇，您看那个蛇呀都是跟地上这样的，他身后这蛇是立着的，这得到一定程度他那个脊椎胸椎支撑着他才能站起来，这蛇站起来之后站在这个陈大海的身后，比大海高一头，为什么要站起来，有这一种蛇他要跟你量一量，比一比身高，如果他超过了你的身高他就要吃你，夜深人静他这站着晃晃脑袋，身背后这蛇就起来了，晃晃悠悠晃晃悠悠整站在他的身后，就这么斜着眼儿看着他，陈大海还不知道呢，无意中一回头，哎呦，妈的妈，我的姥姥，吓死我了，后边怎么办呢，有机会再说吧。这世界很酷，接下来这个节目呢，我相信是一个非常助眠的节目，因为像我呀
还有很多人可能在晚上睡觉之前不听他的声音，根本睡不着觉。哎，我给您翻译一下吧。啊，就是下面这个节目的时间呢，是您想听听，想睡睡。何健呀，何健呀，你怎么了你？好好报幕吧，咱们。哦哦啊，请您欣赏单口相声《人肉铺子》，表演者郭德纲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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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哎，我早发现了啊！嗨、哎、嗨，我怎么就门神了我啊？哦，谢谢。哎，刚才这个张鹤伦、郎鹤炎啊，俩人说一段叫《羊奶无血状》，这个也不是传统节目，这是当初我写的这么一个小相声啊。有时我也跟他们逗着玩，我说我这个快成相声作家了。啊，学小曲啊，四方诗啊，就这些东西，这都是快20年前我编的了。现在说相声都爱说这个，挺好，给这行算是添了产业了。让他们下去休息一会儿，我跟大伙儿呢聊一会儿。这相声就这样，有一人说的，俩人说的，一帮人说的，各式各样的。今天呢，封箱的第二场，所以呢，咱们得热闹热闹。昨天这个场合的时候，我也出来说了一段单口相声的片段。昨天那叫陈大海挖人参，昨天那个老好玩了。我给你们讲一讲，故事是这个样子的啊，没有这么干的啊。那今儿这又说不清楚了。昨天呢，很遗憾，因为时间有限，昨天挖了个坑，故事没说完，对不起昨天的观众。但是你们以为能饶过你们吗？啊，听书啊，听的就是扣，听着听着给搁到坑里边，这是个乐趣。为什么呢？日子还长着呢，别指望来听一段就完了，那没意思，挺好。而且这些年我说书啊，单口相声啊，我也是没少挖坑啊，据不完全统计啊，也没有准数了，挺开心啊。那么今天说的这段书也罢，这段单口相声也罢，我还挺爱啊，这么些年一直就没舍得说。为什么呢？它挺吓人啊。我也不知你们大伙是胆大是胆小啊。有胆小的，好，请胆小的出去啊。胆小你还买票，真行啊。哎，所谓的胆大胆小就是秘书，也不能真把您各位吓成什么样。现在的观众可聪明了，你不是当年拍电影啊恐怖片是吧，出来个人配上点音乐，一回头吓大伙一跳，不至于啊。说的这个事儿呢，您刚才听见名字了，叫人肉铺子。哎，这个有点意思，这是发生在我的家乡。我是天津人，天津民国的时候一段奇案。有人说我没听说过，你别着急，待会儿我说也许说一半，哎，完事您上网搜去啊，你根据人名字，你根据这故事情节你搜啊，你今天一天未必搜得出来。哎，你别着急，不有的是时间吗？有两天你就腻了啊，下回我再贴这个呢你还能来啊，指着您各位我能吃一辈子。嗯，天津人呢有特点，为什么呢？你看我打小生在天津，长在天津，九河下哨天津卫，三道浮桥两道关。天津是退海之地，它一直到这个燕王扫北永乐大帝到那会儿的时候，天津才开始有人，大海落下去了，这儿露出块平地来，慢慢慢慢的有军队在这儿驻扎，后来又有老百姓来了，哎，逐渐的越来越丰富，才有了天津城。所以你要说从明朝之前到天津历史，那根本就没有啊，没有的。但是呢，这个独特的水土呢，就独特的民风。你看我是天津人，天津人从小就知道有几样。第一，天津人就是不许问您住哪儿，老年间的规矩，说您住哪儿这不能说。为什么呢？居无定所，那会儿来说很少，除了特别有钱的主置办产业买房子，大部分人是租房住。这一直租着房，突然间发迹了，挣大钱了，扭头人就走了。所以你问人住哪儿不合适。也许呢，这主突然间落魄了，本来住挺好，现在又得搬到穷地儿去了。所以你问人家，人家有个合适不合适。
啊，第一不能问人家住哪儿，第二不能问人家干什么的，除非说军警宪特穿军装的，或者像什么邮局啊，像这种单位穿制服的。剩下的天津人有一个工作，这个名字叫打八叉。所谓的打八叉呢，就是什么都干，早晨起来在观音号啊给人当会计，下午就卖鱼去了，晚上上南市说相声去了，夜里边那儿死人他戴上帽子给人念经去了，啊，什么钱都挣。所以说你问人干什么呢不合适，这是规矩。第三就是不许问人家挣多少钱，有可能这个月哎呀一天挣三万十万的，下个月可能一天仨子儿俩子儿，问挣多少钱不合适。它是这么一个独特的民风。另外天津有一种盛产的人呢，就是混混，不知您哪位熟悉这个行业啊，混混啊，他跟流氓还有区别啊，他夹杂在各行各业当中啊。有人说这里边有青红帮的文化，有地痞流氓，有这有那个，都对也都不对，是单有这么一类人啊。他跟您就看看上海的过去啊，什么黄金荣啊，杜月笙啊，北京的这些个什么街头的地痞地赖啊，他都不一样啊，做事的风格也不一样。同样一件事情，天津过去那混混他做法就很有独特的地域特征。你比如说天津这个混混啊，有一特点，他爱自残。你看无论哪儿的这个地痞流氓一打架都是打对方啊，唯独我们天津的混混打自己。你看这个玩意啊，这一见面夸一三说五说，说翻脸了，他把手指头伸出来拿小刀冲着你唰唰唰唰唰唰，真事儿啊，削削这肉，削完肉露这骨头，然后咔咔咔咔咔切平了，你怕不怕？对不对？你看着就瘆得很。你这个玩意儿他厉害啊，包括两方面一说打起来抢这个码头，别处可能就是镐头啊斧子抄起来就动手了，他这儿没有。哎，摆上十口油锅，油锅里边嘎啦嘎啦油啊，两方面抢这码头来吧，一边出一个人往油锅里边跳。哎，多的这边害怕了，没有人跳了拉倒，你就算输了。你就很奇怪啊。其实来说从经济学上来说这个方法倒是便宜，你打起来完事他得花多少钱，是不是？这个省心，而且让你从心底上恐惧。要说起来这个也对，因为天津啊过去它这个历史上来说都知道陈塘关嘛，啊，陈塘关在天津。你要再往上倒倒到封神演义，陈塘关总兵叫李靖，他那儿子哪吒，他跟他爸爸打完架之后，我还给你，咔咔咔把自个儿切碎了还他爸爸，对吧？所以这个东西他有传授，那是这么一个行业。但是呢天津这个混混打架呢也讲规矩，一般来说三五年打一次大的，全天津卫所有的混混们一块打架啊，明天约定了在某条商业街上要开始打架了。头天呢就通知所有买卖家，张老板李老板，明天上午十点我们要开始打架了，请各位不要开门啊，我们大概在中午左右收工啊，您别出来，别伤着您各位啊。说到做到，转天没有人开门，买卖家这些人都在屋里等着，关着门，一到十点你看表准极了，听外面叮当叮当打的都不行了啊，打到十二点没人敲门，你别开门。为什么呢？打完之后混混们要打扫战场，收拾扫干干净净的，哎，然后再敲门，好，没事了啊，做生意吧，添麻烦了各位，谢谢啊。啊，你开开门之后，你看街道上扫的不是干净，都洒上水了，就这么种很独特的文化。但是这个东西有的时候它就不好弄啊，难免有的时候要惊动官府，拿到大堂去了。比如从清末开始就有混混，大老爷一来，大老爷一般来说不敢惹混混，这逮着一个之后，你打他吧。你打他，他不许喊。混混的内部行业，他有一个要求：挨打的时候，他得乐，得高兴，得让你觉得就，哎呦，我太棒，我又有机会挨打了。而且挨打过程当中，谁要说喊出疼来了，这算完了，被行业内部所唾弃，以后没有资格再当流氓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挨完打都是永远。谢谢大老爷，太棒了，您开恩了，打得我啊，浑身是血。
关键你打完他，他这一波的这一百多人、二百多人都来了。大老爷，求求你啊，也打我们呐，雨露均沾呐。你衙门口四十个人，他来三百个流氓，你打得过来吗？所以这个官儿让他们也弄得没辙没辙的。但是呢，他也不可能永远让你们这么猖獗。后来这个清朝政府有一次严打，啊，光绪十八年，那个来个官儿挺厉害，把这个天津城的大混混、小混混抓了不少。抓了之后两条道儿，啊，两条道儿，一条就是悔过自新就放了你。怎么悔过自新呢？从天津那些低档次的风花场所找一些个失足妇女，啊，还得找那个不够身份的失足妇女，哎，特别寒碜那个都找来了，就站在大堂上穿一开裆裤站好了。你要说打算改过自新，就从他腿底下钻过去，哎，钻过去喊一声亲娘，这失足妇女答应你一声，你打这儿爬到大堂以外出这门，您就无罪释放，走向新生。这个对混混来说是极大的侮辱。但是如果不同意的话呢，另一条道就是就地杀头，你挑吧，或者认一亲妈，或者就杀头。这个玩意儿人到死时真想活呀，那一瞬间天津几乎所有的大混混小混混都认了亲娘了。当然了，从那儿起也不可能再干这行，这行业内部就不容你了，这完了，这人啊没有面子了。唯独有这么一个人，这人姓王啊，叫王二狠子，你听这名儿啊，姓王，王二狠子啊，打死我也不会这样做的啊，不同意，不同意怎么办呢？杀头啊，在刑场上他妈来看他，就那会儿这主这辈子哭头一回，给他妈磕了个头，妈我对不起你，哈巴拉叉一刀切下去，脑袋掉下来了。所以天津人啊一直一说有最厉害的谁，叫王二狠子最厉害，你没有他横，他多厉害，这么一主。他是死了呢，他家里还有妈呢，这妈哭一大包死尸埋了，家里有一弟弟，弟弟一直就把他母亲养老送终啊。我们今天的主人公就是他弟弟留下来的那个儿子啊，因为这个故事其实很复杂，咱们就简简单单让大伙儿一说一乐一明白就得了啊。他弟弟呢有一儿子叫王金花，名儿起的秀气。为什么呢？就说了家里以前死的那个王二狠子啊，就是太横了，希望后边这小子呢稳稳当当的，那像个姑娘一样，就给起个名叫王金花，倒是挺秀气挺好。长大成人了，这一晃呢已经到了民国了，这小子都三十岁了。干什么工作呢？做一名巡警，在街上巡警，跟着一块忙活忙活，反正是有碗安乐茶饭。这一天上面通知他了啊，说过几天啊早上起来有红差，你得盯着点，一块把地面上忙活忙活。所谓的红差就是有人呢出大差枪毙人犯死刑吧。天津这个刑场在小王庄，小王庄二道桥，想当初很荒凉啊，你现在您上那儿看见那个盖的高楼大厦了啊，想当初是枪毙人犯都是在那儿小王庄。他作为地面上的巡警呢，这一帮人大伙起来之后就上这忙活，把地面上处理好了，因为还有好多老百姓得看呢啊，等着人犯来跟这儿枪毙。今天王金花在这儿负责，但是王金花还有一个任务，他有一个朋友，朋友家里边啊卖牲口的，驴呀马呀骡子卖牲口的，做这个生意。这朋友找他来了，说花啊你帮我一个忙，这个死刑犯身上不是绑了一根绳子吗，枪毙之后那根绳子沾着血，你把那个带血的绳子你给我拿回来，因为拿那个拴牲口啊，不管是走夜路还是在牲口棚里边，它辟邪。其实现在咱们知道这个无稽之谈，但早年间人家都相信这个，有的我朋友说的啊，他这不叫事不叫事不叫事，你甭管了啊，这是绳子给你们，那死刑犯你们不要，不要那么行，那你们该弄走弄走啊，要那根带血的绳子啊。书要简言，一会儿的功夫又打那边把这个死刑犯就拉过来了。这小子也是干了坏事，
十恶不赦啊，那绳子捆好了五花大绑啊，一大帮兵丁压着，就整个这刑场周围老百姓都满了，就爱看这个热闹，都跟那儿等着啊。到点了，把这人摁在那儿，这旁边人举着枪要打，这个王金花离得很近，就在这儿就等着啊，一响枪一响，人犯一倒过去解这根绳子，要这沾血的绳子啊，等着吧啊。人家刑场上也是按部就班，这都忙活完了，验明正身都没事了，行刑的兵举起枪来，啪，这人犯咵就扔那儿了啊。他这枪呢，那个年头不像现在似的这么规范，有打后脑的，有打后心的，所以这绳子一下就沾上血了啊，人趴在这儿了，抖了几下就死了。有一个也有检验死尸的，像法医似的人物，拿一小铁棍过来啊，小铁棍呢后脑勺还有眼呢，脑伸进去霍楞一下，霍楞这脑浆子，就证明这人得死了。这都忙完了他过来，因为他在现场嘛啊，这忙着他解这绳子，哎，死人这绳子三下两下解下来了，拿在手里一看还挺满意，沾的血还挺多，嘿嘿，这行，待会儿给我那哥们儿，我得让他请我吃饭，哈哈，正高兴呢，腾一声，干这行就图这个，真的。有人说怎么腾一下子呢？嗯，是得腾一下子，刚枪毙这死人站起来了。啊，站起来，脸对脸，他正拿着绳子呢，正晃悠呢，这站起来看着他，还我绳子，现场就安静下来了。紧跟着咣当一声，王金花就躺下了。啊，这是谁想不到的事情啊，他躺下比刚才那抖楞的还厉害呢，吓坏了，那一大帮兵过来啊，三脚两脚给这死人这踹地下了，啊，紧跟着过来补枪，咱也不知道从医学上怎么解释，可能打的没有这么准啊，又接着过来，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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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，打成线了啊，这现场就乱套了，啊，谁也想不到的事情，好家伙，有几个不错的哥们过来就弄个王金花啊，给拽起来了，你看这脸色比死人还难看，嗯。送家去呗，那这一说先弄家去吧，到家去了，啊，他妈在家，怎么了？嗨，这个您先抬屋去，我儿子怎么了？您别害怕，今天现场啊打枪打歪了啊，打我儿子了，不是不是，打死人打反，行了，先抬屋去吧，抬屋去吧，抬屋去了啊，弄点热水喝点热水，喘过气来了，脸煞白，啊，魂都吓丢了。哥几个给老太太讲石方才怎样怎样如何如何，哎呦，我缺了得的，这不没影的事吗？赶紧找大夫吧，找大夫给看，大夫来给号脉，又开了点药，说不会有大事，但是这是吓着了啊，魂跟魄呀都散了啊，好好的调理调理呗，那怎么办呢，是吧，哎，别的病没有，那不像别人就长个疙瘩弄个痣，他这没有，他就是吓坏了啊，养着吧啊，跟所里边一说，这所那怎么办呢，好了再来上班吧，就跟家歇着啊，连着两三天呢，不错的哥们兄弟呢还上家来瞧他来啊，跟他来玩来，哎，那天下午又来一串门的，这人姓安，安全的安啊，叫安老六，这安老六呢跟他是发小，打小在一块儿长起来了，哥俩关系很好。安老六本身呢在这个卖酱货的那个铺子里边上班，我不知道您哪位是卖酱货的，就是卤肉，哎，猪头啊猪心猪肝啊各种肉什么大块的把它卤出来卖，卖这个的，他在那铺子里边他开始学徒，有这手艺，平时要是有点功夫呢还愿意上水会给人帮忙去，这个水会呢在天津存在了有二三百年的历史，所谓的水会呢就是救火的那个工会
那除了公家的之外，民间有很多，大伙儿成立这么一个水会，啊，你花点钱，我花点钱，买点水车，买点什么工具，哪儿着火了，我们负责救火，这叫水会。这安老六呢，就在水会跟着忙活。天津水会有不少家儿，一直到后来官方的这个消防队都多了，哎，天津这种水会还趁着个四五十家儿，哎，还挺有意思的。每年6月23，火神爷过生日，大伙儿聚了一块儿上供，然后撒请帖，把地方上有钱的人拘过来请人吃饭，其实就是拉赞助，那个钱就是这个水会的经费。平时一说哪儿着火了，这儿赶紧哎，弄着车呀，弄个水桶啊，敲着锣救火去。天津这个挺好玩啊，比如说那儿着火了，这帮水会到那儿去，我们到了之后，它属于那个管片的水会没到，我们这个不能干活，不能压人家地方一头。但我们到的时候呢，地方上的水会正干着活，一说帮忙的来了，本地的水会要退出来，要让客人先来，客人再上去再灭火。这客人正灭着，又来一波人啊，那这波客人也得出来，让这波，就因为这个可没少耽误事啊，下课去嘛，一天到晚的。这安老六呢没事呢，老在水会玩，只要卤肉的铺子没事他就上水会玩。我这些都铺垫好了，因为后文书可能会用得上。为什么说可能呢？因为未必说得到那儿啊。但是按照书来说，必须该说哪儿得说明白了啊。万一你们上网要搜出来呢，那不好弄那玩意儿啊。简单介绍一下这个人的身份背景，就听说了，听说金花吓坏了啊，到这儿来买了点点心，买点水果，怎么了？哎，没事儿，我没想到啊。那个我解绳子，我把他救活了啊，他自个儿起来了。哦，他起来之后呢，我躺下了。哦，那现在他打烂了啊，我抬回来歇着了啊。哥俩聊闲天呗，说会儿闲话，怎么样啊？行，倒是见好，缓两天了，浑身没劲儿，腿是软的啊，我估计再缓几天就好了啊。你也别着急啊，好好歇着，不要紧的。你怎么样啊？我还行，就是你歇着心里不痛快。为什么不痛快呢？嗨，我们那掌柜的不是人，他说的是那卤肉铺子那掌柜的不是人，一天到晚的也不干活，老指使人瞎出主意，他又没那个手艺，搁盐呢，搁酱，搁这搁那个，他瞎出主意，你要听他的吧，弄完之后不好吃不好卖，他还骂我，你这一天到晚怎么弄哦。你有这手艺，你这干嘛不自个儿干呢？再有一个，你这是家传的手艺，对不对？从你爷爷，从你们家好几辈儿都干这，嗨，哪那么简单？我一直憋着自个儿干，自个儿干就得弄个门脸儿，对不对？你要再雇个伙计，再置办这套东西，怕钱不够。嗨，得了，你也别那什么，你算算多少钱，我给你。哎呀，你能有多少钱？嗨，这哥们儿一场，哪怕算我入股。好不好？哎，我出点钱，你有手艺，你找个地儿是吧？你就别雇人了，你就一个人呗，弄个小门脸儿，对吧？门口摆个摊儿，屋里边能炖肉，拿出来卖，咱俩人的买卖。要挣了呢，你就分我点儿啊。以后发了财了再还我这本儿。要不挣的话，就再说吧，不碍紧的。哥俩一场，我看你天天这样，我也难受。哎，这就是朋友。他这么一说呢，这安老六还真活动心了。那我真找地去了，你找去吧，找合适地儿咱们干这摊吧。好嘞，转去了，两天就回来了。哎，花儿，我找着了，在哪儿啊？北马路，天津有北马路啊，现在还有北马路，路边有一小门脸，原来他们卖切糕啊卖元宵那家不干了，就一个不丁点的小屋子啊，他们也是屋里边干活，门口来一条案，在门口卖。我问了，还行，啊，这房东等着用钱，但是我谈了谈合适，你看，能不能干？你要说不能干就拉倒了，我赶紧跟人回一声。你要说能干，真是你把钱拿出来，啊，你就算是我的东家，我给你干活，咱哥俩的，好家伙，什么东家不东家，给你钱吧，啊，拿出来没多少钱，啊，几十块钱，也算他这些年的存性，给你拿走吧，啊。那个最好能卖钱啊，能卖钱咱俩还分。好嘞好嘞好嘞，拿着钱出去，简短结束，把房子租下来置办这些东西，
啊，什么锅呀、炉子、盆啊、菜刀啊，乱七八糟的，门口弄大条案，刷得干干净净的，这算行了。给自个儿干活跟别打工那不一样，心情不一样，很开心啊，特别开心。买肉吧，买肉，自个儿卤，自个儿炖，弄出来就算开张了。但是打开张，生意就不好。好多事很奇怪。那你看他原来啊，他给人打工，啊，那掌柜你别看他人性不好，他有固定的客户群，只要到点了来吃肉了就来了。他自己一弄还是他，还是那个手艺，还是那个味儿，就不行，没人买。哎呀，自个儿看着发愁，为什么呢？朋友的钱，王金花的钱，我开的这摊买卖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弄呢？往这边一瞧，就他这个买卖这一溜往那边去，心里也咯噔一下子。那边还有两家卖卤肉的，啊，人家呢也一直瞧着他。这玩意儿能痛快吗？你说，他还不像说，卖裤子卖衣服，这趟街两边都是，大伙儿能挑的窄窄，就这一趟街，就卖后边这几条胡同，两三家卖卤肉的摆着。他呢还过去跟大伙打一招呼，哎，好好，开张了，您多关照。人家也带大不理，不老爱看他的。这两家呢，有一家啊连干带不干不重要，因为那家啊开小饭馆啊，你吃就吃，不吃呢搭到屋里去，有喝酒的也能卖。有一家是专门卖卤肉的，卖卤肉这掌柜的呢叫老饼，不是我们这烧饼他爸爸，不是啊。你们一乐我就知道你们要干嘛啊。啊，咱也不知因为什么啊，叫老饼啊，老饼也是自个儿的手艺。这两家买卖就有点顶着来了啊。老饼看看他，他看看老饼啊，互相瞧着，都不太舒服，都不太痛快啊。但是呢，他觉着一趟街上我们就是后来的，跟人客客气气的吧，就得了。那时候呢也没往心里去。这两天呢，卤肉摊开张，但是俺老六心情特别不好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媳妇儿跟人跑了。他家里有一媳妇儿啊，嫌他没出息。后来慢慢逐渐的外边有相好的，一瞧那小伙子好，倍儿帅啊，跟人跑了，他心里挺别扭。跑了之后呢，这媳妇儿家里有一弟弟，这小舅子，小舅子就老找他姐过来，是不是你跟我姐打架啊，把我姐姐气跑了，上家闹了两天去，他也没搭理。今天找的这摊儿这儿来了，就站在这摊儿这儿啊，怎么着啊，姐夫，我姐姐哪儿去了？你姐姐跟人跑了，你怎么没跟着去呢？人家不带着我。那为什么不带着你？你问你姐姐啊。句句说了都拱火的话啊，连着来两天了，第三天又来了啊。他来这会儿天都快黑了，卖的今天还算不错啊，还算不错。有几家那个家里边办喜事的需要卤肉，买的多，还挺高兴，基本上买差不多了。这往里边归置完东西，准备下板啊歇着。小舅子来了，一推这门，别关门，别关门。哎，一瞧又是他，你要干嘛呀？来来，姐夫，你别喊我，你姐都跟人跑了啊，不定谁是你姐夫呢啊。这儿进来了，坐在这儿。这个，你说实话，是不是你对不起我姐？你出去，你出去，你走，你出去。我还告诉你啊，我跟你姐的事儿，有一天等她回来啊，咱们面对面的说。你别跟我说这些，您这就没有了啊。你说我姐姐跟你容易吗？啊，自从跟了你，也没吃过好东西，也没穿过好衣服。你到现在，你这个我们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我觉得今儿这事儿，咱们得说的说的，要不然的话，咱俩人打官司去。不是你这魂劲儿有点像你姐啊，你们家人不讲理呀、啊？对，我们家人就是不讲理，一伸手，小舅子把菜刀拿起来了，我们家人就不讲理啊！咱们这样，今天咱两条道，要不你跟我走，咱们商量这事儿；要不然，你拿出点钱来，啊，我拿你的钱出去找我姐姐。我说你这叫讹诈呀！啊，哎呀，这不能说讹诈哈。这就是跟您商量，
那我要不给你钱呢？那不要紧呢，还有条道。他把这刀就搁在这儿了。啊，哎，看见了，就这儿。哎，你啪一推这刀，咱们就了了，好不好？你这不抬杠吗？是吧？刀刃担在脖子上啊，哎，这咱就了了。你把刀给我放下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可不吓唬你啊，这个玩意儿我可是行家。啊，你撂下，这一下碰着就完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怂了不是啊？哎，就一下，一下咱们就省心了。哎，来来来，他往前凑合着。哎呦，把俺老六气的啊！一薅着脖领子，那意思你往外走，天下没有这么巧的事儿啊！就这么一推，他是较劲，那么一搡，三下两下，这刀，噗！小舅子点点头。那意思你可以啊，再说话说不出来了，咣当躺在这儿了。这个地方有个外号叫大动脉。那还客气什么呀，是不是？这主也吓坏了啊，眼睁睁就这么看着这躺在这儿，这呲呲呲呲呲，那玩意儿也没有水龙头啊，啊也拧不上，简短截说，一会儿的功夫气绝身亡，要了命了，死在这儿。俺老六先把门关好了，坐在这儿傻了，啊，这脑子乱了，就想，我为什么会落到今天这步田地？怨谁？怨他姐。打跟他结婚以来就没个好，一天到晚的说我，天天的骂我，拿我跟邻居比，邻居每家都比过来了，都比我强。啊，到后来他跟人跑了，这小舅子还上家打我。哎呦，我这日子过得，我恨不得我弄死你。哦，好，我做到了。现如今当务之急，这屋里横一死尸，这个怎么办？啊，站起来在屋里来回的走溜啊。哎呀，想来想去，想起来了，今天肉卖的不错，按说。我天亮之前还得进货去，要这样的话我也别进货去了，就把它炖了吧。一想到这儿，人的创作欲望上来了。这小舅子把衣服一脱，哎，拿刀，那来吧，这个人家是行家啊。哎呀妈个儿哩呀，嘁哩咔嚓，不能用的容易被人发现的单独搁在边上，剩下这好肉该切的切，该洗的洗，啊，下锅呗，干活吧，啊，挺好。到天亮了，一大盆，没有多少，哎，一个人一百来斤刨去不能吃的，最后能剩多少呢？是不是大几十斤也就是啊？开个门，门口一放，这个人已经有点啊，说傻不傻，说捏不捏了。哎呀，谁说今天这算哪一道啊？逐渐的天亮呢，街上人陆陆续续就多了啊。一会儿的功夫，老饼过来了，就旁边那摊的，老饼闻着就过来了，就到这儿了啊，站在这儿看他这肉盆。俺老六一宿没怎么睡觉，眼珠子都红了，就看着他。老饼瞧着盆，你那说一直，俺老六心说外料破案了，啊啊，那意思是我杀的，啊，老饼这味儿不错呀，啊，你给我炫一块我尝尝，啊。你看这咱挨着不才把刀拿起来自个儿炫了一块，哎呦，我说你敢在这儿开买卖呢，你这个手艺比我强太多了，怎么能弄得这么好吃呢？你准有诀窍，你怎么那么好吃？原料好。
你告诉告诉我，不方便。哎，保守啊，保守啊。老饼走了啊，他这汗都下来了，心说怎么还好吃吗？嗯，自个儿也弄了点儿。嗯是挺好吃的。嗯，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啊，真高兴呢。又打这边来个女的，20来岁，穿个旗袍，高跟鞋，一走道嘚哒嘚哒嘚哒的，很漂亮。就离着不远有个大新舞场的舞女，那会儿来说舞女是一个高收入的工作啊。据资料显示，一个舞女一个月大概能挣个180到200-300，那会儿来说一个普通的工人吧，这一个月可能才挣10块8块啊。舞女是那会儿新兴的一个娱乐行业，来个舞女。哎，这舞女有个艺名叫雪娜，这是下了班了，跟客人刚回来啊，走到这儿。哎，这肉是刚出锅的吗？是。我切一块，切块，这块好。哎，切呗啊！心说都卖了就踏实了，呱呱呱呱呱呱，切大块啊，上秤腰，腰完之后呢，拿干荷叶给卷好了。给您这个啊。哦哦，好好好，这给钱啊，人家走了，他跟这犯傻卖单儿。这个舞女拿着这回家，其实过去好多舞女竟是那个好人家的孩子，没有办法啊，你家里边日子苦，只能想个主意挣钱。他呢，家里边呢跟爸爸一块过日子啊，爷儿俩着急回来给老头儿得弄饭，他天天晚上在上班也不容易。这到家了，一开门，他爸爸回来了啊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饿了吧啊？我给您那个买了点肉啊，咱家有那个饼，我给您弄个汤吧。哎哎哎，这到厨房给他爸爸切着肉，切一盘，摆在那儿。您等着，我弄口汤去，您会儿吃早点。这奔厨房，端着汤再出来，哟，切着一盘肉，他爸爸坐在那儿吃着玩，一片一片的，盘子里还剩这么2-3片。嚯，爸爸您真行啊，好吃吗？您吃这么些肉行吗？闺女，太香了，我还告诉你，吃肉爸爸可不外行，这个肉啊是人肉。这世界很酷。好，下面请您欣赏单口相声《欠卖菜》，表演者郭德纲，有请。好，受累了哈、啊，谢谢这位大哥啊，嗯，啊，多冷啊！哎呀，刚才是高峰老师跟杨鹤通。这个高峰是我的师弟，杨鹤东是我的徒弟。应该都知道啊，高峰跟栾云平是一块说相声的。栾云平这两天录像，天津卫视《青春手艺人》。杨鹤通呢是昨天录啊，所以今天有时间，他们俩一块儿说相声就这样。有的时候这一对儿那个忙，这就没办法了啊。平时都知道我跟于老师在一块儿说相声，于谦。于老师最近也没来，所以就剩我一人在这跟您聊会儿。于老师家里有大喜事儿啊，我要批评你们啊，我说什么了你们就乐。于老师不是有一个动物园吗？天津地华宠物乐园都知道哈。嗯，什么动物都养，以马为主，但是其他的他也养，他喜欢小动物。最近有喜事儿，他家里那猪啊生猪了。你看这玩意儿，我给他发微信，我恭喜又见一辈人啊。啊，他给我发照片，好家伙高兴。生了好几个猪，这玩意儿它跟别的动物不一样啊，一生7-8个，好家伙大照片。于老师在当间搂着这一堆大大小小的。于老师那照片叠个字呢。左起第四个是于谦，啊，人各有志。你看这个玩意儿，你让我跟那儿就这头忙活，啊，喂水弄食，我受不了。他喜欢，
挺好，人就是得有个爱好，人就怕没爱好。酒色财气无论哪样，列位您记住了，这个人必须得沾一样。当然只要不别到犯罪的程度就行啊，他就是爱好。说来这一主也不喝酒，也不玩牌，也不跳舞，什么爱好都没有，您要跟他交朋友您慎重。为什么呢？这个人没有任何爱好，他就憋着害人了。金圣叹有句话嘛，因其无志性也，就人一定会有一点爱好，这个人什么爱好都没有，劝各位交友要谨慎啊。你看于老师小动物啊，哎，喝酒啊，他一天能赶八个饭局。你人家行，我真不行，我也出头，我也喝不了，不爱去。但是我爱说相声，没事研究相声，研究语言，研究包袱，走到哪儿看见什么都可乐。从说相声角度出发，这点很重要。说相声人啊，你看这后台这孩子们都是如此啊，看什么都可乐，看哪儿都觉得是包袱。我们得善于在语言里边找出不一样的东西来。您都不注意，我们得在乎。搁在台上就是表演的节目啊。我就一直记得有一次出去吃饭，那饭馆那服务员，后来我就说，我说这人应该让他说相声。有一回是在北京，有一棚录像，到那就挺晚的，赶个啰啰，我说吃点东西吧，别人都吃了，就我没吃，炸酱面。进门我就说，我说快啊，来不及，那录像等着我了啊啊，吃东西。人服务员很热情，热烈欢迎郭德纲来了。我说你别喊，你招着大伙儿都看是吧？别喊啊！吃什么？我就来一碗面，来点凉菜，好歹哪个快？他就要一碗面。我说不够你闹混的啊！面上来了，还什么拍着黄瓜小菜乱七八糟的啊！哎呀，赶紧几口就涂了完了。我说得了，我多少钱？我一算，有零有整，说我们这一共是49.8。我说好，哪给你49.8？哎，身上有50块钱，我得了，给您这个啊，剩下的不用找了啊。郭先生给2毛钱小费，把我气的，你把那2毛钱给我拿回来啊。郭德纲把2毛钱要回去了。你看这可能对您来说您不会往心里去，对我们来说这个哎，可乐啊，可乐。我们要从逻辑上方方面面去研究它，提炼出来放到台上就是表演的节目啊。这个刚才人都俩人说的，到我就一个人了，一人也得说，因为一人说呢无外乎大笑话小笑话，有的事儿是真真假假。那今儿跟您念的这个小故事呢，这发生地儿在哪儿呢？天津小站。有小站来的吗？各位有吗？有啊，好，让他出去来。来，保安给这位朋友请出去啊。小站在天津津南啊，过去说出小站稻，好稻米啊，说那个稻米特别的棒，据传说一接锅一层油亮，说那小站稻不用就菜就能吃2碗。但是后来自打黄河水过不来呢，这基本就快绝了，就没有了。为什么叫小站呢？这就是火烧望海楼那年，天津教案发生，出了大事了。英国、法国，咱们这几家呢，大军舰都怼在那儿了。怎么办呢？同治皇帝啊，哎，就吩咐赶紧派兵。李鸿章啊，把自己的亲近的兵调来9000人，你打山西调9000人来，安排在这儿。这陆陆续续就好几年啊，就这点事儿这一说，当时在路上弄了好多的驿站，40里地一个大站，10里地一个小站，啊，就这一趟呢，大概是4个大站，11个小站。咱现在说天津小站，小站道是从大沽往西去第5个驿站，那个地儿就是现在天津的小站镇，啊，这故事就发生在这儿。你看这说书难就难在这儿，他都得懂，啊。这个故事主人公呢，这家姓高啊，
我刚才问高峰，我说你们家是小站的吗？他说不是，他说搬过来好几年了。嗯，不重要啊。我说住哪儿不重要，说书这块您记住了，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。哎，他过来一翻脸，我就说山东德州。你看这个玩儿，一个说书，一说相声，一唱戏，我们这几行其实有点艺术规律是一样的。什么规律呢？就在台上来说，就我们所表演的这些个，不管是唱戏还是说相声，还说您记住了，有两条：第一条，怎么都不对；第二条，怎么都对。你看，要不说你抬杠就在这儿了吗？要说对，怎么都对；要说不对，怎么都不对。啊，观众认可爱看你，那你怎么都对，对吧？观众不爱看你，你多大的角儿没用。艺术怎么分好与坏？专家说了也不算，学者说也不算，演员说也不算，观众说了算不算？您记住了啊，只有您自己说了算。这歌唱的好不好？这戏唱的好不好？这相声好不好？听您自己的，你都不要问你坐旁边那人啊，这边那，你别理他们啊，就说你，你爱听不爱听？你爱这就是好的，你不爱他就不好。这主爱吃炸酱面，那主爱吃蛋糕，这俩能搁一块比吗？那就没劲了。对不对？所以说我就认为姓高的这家跟高峰有关系。嗯，当然这故事里边不会出现，不会出现高峰，咱们这主人公叫高山。我告诉你，干这玩意儿你知道多快乐吗？真的，别说还给钱，不给钱都乐意，对吧？那老大叫高山，啊，加了尼斯再生一个叫高峰，啊，山峰嘛，是不是？这当然，这个故事是在老二出生之前。要不我问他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你还不知道。你要问他孔圣人，他知道，这他不知道。那对，就叫高山，爱怎么地怎么地啊，嗯，老头老太太。带着个儿子，儿子叫高山。儿子娶个媳妇儿，媳妇儿生一孩子，孩子呢两岁了，家里很宠。在这会儿呢，这媳妇儿呢又怀孕了，等于这抱着一个两岁的，肚子里还揣着一个，就是他们家这基本结构，就这几个人啊，日子都挺好。这家唯一的缺点什么呢？不会说话，那你这就要了命了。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。咱们老说话是拦路的虎，衣服是渗人的毛啊。就这样，你同样一件事情，这主会说话，当当当当，连说带比划，就能把你欺负住了。这个不会说，这个整个的事情的结局它就不一样。这家人呢，其实挺善良。就是不会说话了。早上起来，这婆婆呀带着儿媳妇坐车出去了，坐一驴车。那个年头不像现在出门还打车，没有，一小驴车。哎呀，儿媳妇怀孕了，坐在车棚子里头。老太太呢叼个烟袋坐在跨沿上，旁边坐的车老板。因为什么呢？还有一天就年三十了，娘俩出去买东西，买点过年应用的东西，这儿走了。家里甩高山跟他爸爸不愉快了，怎么呢？就是因为不会说话。早上起来爷俩干活，收拾东西啊，规制，现在还有地呢，种的菜，弄的草，乱七八糟的。这规制完了，就在河边河坡这儿，他爸爸这儿装车，把家里那个没用的草都弄车上，待会儿推到集上卖去。就是一回头，在河边那儿有块石头，石头上这么大个一个鳖，老百姓就说这是王八呀，王八跟那晒干。老头高兴，这太好，儿媳妇怀着孕呢，把这要逮着，弄点汤喝，这不是补一补吗？啊，就喊着儿子，你别动啊，我去逮那王八去。儿子不会说话，哎，
得什么得？王八比你灵。老头就堵了，这叫什么玩意儿呢？啊！你看这会儿功夫，这一说话声大点儿，这王八掉水里跑了，也没逮着。老头就不爱说话了，刹车吧，赶紧把车上的草归着归着，爷俩弄这车，没多远出了村口，到集上把这卖了。这车草还不错，卖多少呢？卖了4块钱，4块钱卖完了。爸爸堵得慌，找地儿吃饭去，喝点酒，啊，喝酒，我去炒4个菜，烫点酒，心里别扭。旁边就那饭铺，老头去了，进去都没喊这儿子，啊，这儿子呢，到时候我也不饿，你吃吧，我外边等你，在外边等着。老头进这饭铺，炒4个菜，烫酒，来一屉蒸饺，往常舍不得这么吃。今天怄气，吃吧，连吃带喝，吃饱多少钱呢？2块钱，给人2块钱，结账，擦嘴头子出来，儿子是等着呢，吃完了，啊，吃完了，怎么了？我那么灵还不能吃点饭吗？儿子把这茬忘了。哦，好，吃多少钱的？吃2块钱的。老头怄气。吃2块钱的，嚯！你一顿吃了半车草，老头眼泪都快下来了，不要命吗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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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回来了，回车咣把车就扔这儿了，啊！老头吃完了心疼，没这么挥霍过，把这粪筐背过来了，我拾粪去，我拾粪去，我多拾点粪，多卖钱，啊！往外走，儿子站院里看还纳闷了啊。老头出去了，出这院心里别扭，哐扔下了，哎呀，毒死我了啊！倚着墙根那儿，什么孩子啊，这不会说话呀，这捋着胡子生闷气。一会儿功夫，高山出来了，站在门口，您不说拾粪去吗？怎么坐这儿捋胡子？你能捋出粪来？老头站起来，啪给他一嘴巴啊！你说的这是人话吗？爷俩矫情起来了。这会儿功夫呢，那娘俩回来了，老太太也一肚子气。老太太不买东西去吗？年下了，儿媳妇坐车里边，老太太坐在跨园这儿，抽着这烟袋，这赶车的啊。一句话不说，老太太好意聊会儿天啊，怎么样啊？现在活多不多呀？哎，老太太您别搭理我，我不老会说话的。嗨，你这你是没见我儿子，那还有我儿子不会说话吗？是不是啊？呵呵，没事，随便聊会儿不要紧呢。哦哦，好嘞，老太太啊啊，往前赶着驴车。哎，老太太，车里这是谁啊？这是我儿媳妇儿啊。哦，真好啊！哎呀，这少奶奶不错啊，你这不会说话吗？挺好的。好，您儿媳妇怎么这么白呀？老太太就一愣，她也不出门，天天在屋里边捂的呗，捂的就白了呗。赶车的想了半天，不对呀，我这屁股在裤子里捂半辈子了，也没白呀。老太太惊坏了。我不能搭理他，这跟我儿子有一拼啊！也不看他，吧嗒吧嗒吧嗒跟着抽烟，这赶车的老太太，您往里边坐啊，往里边坐，往里边坐，怎么还往里边坐？您看您坐着抽烟呢，别回来，这车一杠呢不平，扎了您的嘴也不合适，杵了驴屁股也不合适，是吧？你给我送回去。娘俩回来了啊！一回来到门口，正看这爷俩在地上都快轱辘起来了。老头气坏了，儿媳妇很懂事，别介，怎么了？哟，公爹，您这是怎么的了？为什么呀？老头气坏了，闺女啊，你就你这个，哎呀，我这个缺德儿子，就他实在是不会说话。你看他刚才说的，一五一十把话说一遍，啊，你看他说这像话吗？儿媳妇给老头出气，您别生气。嘿，我说，哎呦，你看，给咱爸气成什么样？你那说那都是人话吗？啊？
你个牲口种，我告诉你吧，啊！老太太赶紧过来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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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嫌不乱呢，是怎么着啊？你别跟柴火了啊！儿子，你也是，别犯浑啊！你看你媳妇这不就劝你听，他那是劝我吗？他骂得多难听，我得打他，你不能打他，他怀着你儿子了，他怀着我爸爸也不行啊！哎呀，在这一家就这点事儿，整整的吵吵到半夜，才算拉倒。嗯，转过天来，这都忙活过年了，腊月二九三十了，这几口人出来进去，谁也不搭理谁，啊，心里都别扭，不会说话吗？谁也不搭理谁。儿媳妇倒还行啊，没事就找茬说啊，哄老头老太太高兴，还算不错，就尽量的别让家里边过年那么尴尬啊。哎，到年三十了。老头呢，现在忙活祭祖的事儿，家里边有祖宗的牌位啊，墙上还得贴点画，就老祖宗那个画。老头就一直跟这屋忙活着啊，弄一梯子，踩梯子上去，钉钉子啊，钉完钉子之后呢，把祖宗的牌得搁在上头。老头一上梯子呢，家里有一祖宗板吗？他把祖宗板就夹在腿上，夹在这儿钉钉子。定完了他忘了，哎，那货哪儿去了？呵，说这祖宗板啊，这个玩意儿贼性真不小啊，一眨眼就没了，跑不了，罐里跑不了全王八，知道吧？一低头，嗨，还骑着马找马，搁上面了，再下来把那画都贴好了，墙上就是那一个老头一个老太太那个，哎，历代祖先嘛，贴好了，老头看挺高兴，摆水果，摆辣签，摆蜜供，啊，这正忙活着呢，儿媳妇抱着那个两个岁的那个大孩子进来了，也为了哄老头高兴啊，快进来快看看，哟，你看看看爷爷忙活得多好，哎呦喂，呵，跟老头说，公爹，这个。这一墙的这都是什么玩意儿的都是、啊、我老头气的，祖宗啊，哟，祖宗是屁股呀，你少说话吧啊，少说，你看着孩子，哎哎哎，我是看着孩子，这儿摆着什么贡品呢，点心水果，小孩过去要抓，这儿媳妇就来着，不不，这好，这可不能，这都臭狗屎，不吃不吃，臭狗屎不能吃，不能吃啊。老头气得眼泪都快下来了，啊！你去弄孩子去喂孩子去吧，别在这屋待着了。哎哎哎哎，抱出来了啊！上旁边那屋给孩子喂奶，两岁不吃奶了，他宠他，快吃啊，快吃啊！小孩不饿，啊，他这妈，快吃啊，不吃爷爷吃了，不吃爷爷吃了。老头气的。心说我们家这不像过的这日子啊，好容易把这年算是过完了啊，家里坐了会儿也商量，说这个现如今啊，老头说我瞧不了我儿子在家，我这活啊我也不用他，因为什么呢，看见你就生气，不会说人话，能不能你出去干点什么去，别在家跟我起腻。大伙儿一商量，最后说也是啊，因为也没有多少农活，老头呢体格挺好，一个人足以应付了，实在忙不过来，儿子跟家忙活几天也就差不多了，平时要没事呢，他出去干点别的挣点钱还能贴补家用。行，说过完年吧，出了正月让他出去干点什么去吧，选来选去选一个合适的工作，干嘛去呢，卖菜。这个卖菜啊，现在当然了，咱们上超市上哪儿就买去了，有那个生活有点质量的还上郊区包块菜地啊，就那个吃不过来，过去不行，过去都是挑挑，那天津来说北京也好都是近郊，弄完菜之后拿这个扁担挑着前后的箩筐，摘完了菜之后投进城，甭管是护城河呀还是哪河边，搁在里边烧一烧，把这菜再泡泡水再挑出来，倍儿精神，挑进城一卖，这个就是看你聪明不聪明。过去卖菜有那个坏小子卖菜，
一天的收入比大买卖家挣还多，他零啊，过去管这叫菜油子嘛，挑挑也没多少菜，他那个前后的箩筐菜不多啊，专门在胡同里边转悠，找这家的门楼差不多，看出来挺整齐挺干净，就觉得日子不错的，围这家转，保不齐一会儿那家这大爷就出来了，买菜的赶紧过去了，您挺好的，其实也不认识，生一口吗，您挺好的，我有日子没看见您了，满面红光，您这是要发财了啊，举拳难打笑脸人，无论谁都是如此，人跟你客气你能跟人家瞪眼吗，对不对，所以这主呢也得跟他客气，虽说不认识，知道是卖菜的啊，呵呵，托福托福，还不错啊，生意挺好的吧，这不就客气话吗，生意挺好的吧，哎呀，跟您说大爷最近不太好，怎么呢，你看有来言有去语，怎么呢，我也不知道我犯什么错了，这些日子您府上老太太大奶奶都没买我菜，我也不知我错在哪儿了，我这心里过意不去，不能吧，我说就是吗，你家里那老太太多疼啊，我那天下雨我挑挑打着过，老太太看见我快进来，还给我倒杯热水壶，好呦，我这心里边热乎都不行了，我说我要是错了您言语事，我进去磕头去，是不是，不能吧，你怎么不知道呢，这一直没买我的菜，我以为我错了，嗨，你想多了啊，今儿菜不错呀，就给个节骨眼儿，今儿菜不错呀，啊，是您瞧瞧，哈哈，您看看还都挺好的啊，有辣椒吗，这就是没话搭个话，有辣椒吗，给您预备了，你就听这话啊，给您预备了啊，不是给别人的，就给您准备的，不买都不行，打这筐里边拿出俩青椒来，就跟进贡似的啊。这主接过来吧，哦，还不错啊，那能说什么呀，还不错，还挺好的，那是好，哈哈哈哈，您看啊，多少钱，您这嗨嗨，哎呦，您这话您可是抽我嘴巴了，什么钱不钱的啊，这我孝敬您的。你别你要这样我可不要啊，你该多少钱给多少钱，那俩青椒你小买卖人天天这么送你还吃饭不吃饭，是您疼和我们家确实上有老下有小，孩子也等着那什么了，就指着我这点东西卖出去养家糊口，全家人好几口端起粥碗来得念您人家的好处啊，行你就说多少钱吧啊，这俩青椒，嗨，这还能怎么，那个这俩青您给七毛钱吧，七毛钱，现在可能您觉得这七毛钱不叫多，那年头这七毛钱鸡鸭鱼肉啊，全家人八口人吃一天啊，您给七毛钱吧。七毛钱，我那天买一立柜三块。好，没您不说明的啊，咱们国家的青椒还没下来呢。这是坐飞机来的啊，国外进口，一般人哪吃得了啊，就是皇宫里边留了四个，还有您这俩。啊。话都逼到这儿了，说我不要，这脸难受，好，掏一块钱，找钱，这钱要是找出去都不算能耐，哎呦，好家伙，这么大票，刚开张，身上也没有零钱给您，出去换去吧，也挺老远的，这样吧，啊，韭菜可不错，您来点韭菜回家吃，好不好啊？一根儿，两根儿，三根儿，大爷您得着。一块钱俩青椒三根韭菜，大爷拖着啊，转身回去一脚门里一脚门外啊，这腿进了院儿，恨得很啊，这不让人玩了吗，憋着回头说句便宜话，就这一回头卖菜的等着了，黄瓜您还要吗，转身走了，你看也不累，你他这前后筐能有多少菜，他卖这一天比批发那还多呢，这是菜油子。他是换这个高峰他大哥呢，越说越实在了。
换这个高山呢就差着了。你想他不会说话呀，跳跳啊，倒是也知道进城，哎，胡同里边来回溜达，你溜达溜达就停那儿吧，他没有啊，好家伙，跑上了胡同里边，唰唰唰唰唰唰唰，菜卖的不怎么样，落一好体格啊，一会儿换换肩，他也知累啊，最后实在是累了，搁在这儿了，哎呀，哎呀，这胡同没好人，嗯，这胡同都不是正常人，没人出来买菜，废话，谁知你干嘛的呀？是不是？哎，赶巧了，这儿门一开，出来一位，来大嫂子，也是孕妇，挺着大肚子出来了，卖菜的，哟。有这不怕死的啊，哎，在这儿呢，过来啊，人大肚子站在门口这儿，你过来呀、啊、他告诉人家，你过来吧，你没看我跑一上午了吗？不是，你过来我买菜，你废话，可不买菜呗，是吧？你买鞋上我这儿来，你这哎呀呵，这大嫂子也脾气好啊，挺着肚走过来了啊。有青椒吗？有啊。哦，好好好，我瞧瞧，我瞧瞧。哎呀，多麻烦，还得瞧，吃点别的不好吗？看看这褒贬是买主，喝彩是闲人，人孕妇这看看，哦，倒是还行，个头什么还挺好的。辣不辣呀？那天买那个不辣，不好吃。你放心，特别辣。不是，你看你这人说话，那天我们买辣椒他也说辣，结果呢回来不好吃啊，不辣。你哎呀，你我跟你说啊，我识的人啊，你踏实住了，特别辣，这么说能把你肚子里的孩子辣死。你大爷的，拿辣椒扔他脸上，那还不打他呀，对吧？吵起来了，人家家婆婆在家呢。老太太说，怎么的了，怎么了，怎么了，儿媳妇你别着急，你挺大肚子，你别跟他吵，怎么回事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他说不会说人的话，他说辣椒把孩子能辣死啊。老太太气，你怎么这样说话，你这孩子啊，哪有你那么说话的？不是，不是老太太，不是他，你看我不是诚心的，我是好意，我就说辣椒辣，我不是那个人，我跟您这么说啊，我骗你，我是你儿子。哎哎，这是我儿媳妇，你说你是我儿子，你跑这儿占便宜来了。娘俩上去打他去，丁光五四打一顿，走走走走走，以后别上这胡同来了。挑挑往外走，一边走边还哭呢，太委屈了，欺负老实人你们啊。拐个弯去没多远，这边有一尼姑庵，俩小尼姑在门口拿笤正扫地呢，啊，拿着笤拿簸箕扫地，他哭着来了啊，没好人，搁在这儿。俩尼姑就看见了，怕他跟这儿摘菜，过去卖菜的有这个，这会儿也没有生意，搁这儿摘干净了啊，上别处卖去。人的意思，你要跟这儿摘完菜，菜叶扔这儿呢，我们俩还得扫。哎，你别跟这儿摘菜啊，我们这刚扫干净了啊。这拿着笤帚，拿着簸箕呢啊，你别这儿啊。他擦擦眼泪，我跟你这么说，大哥，俩尼姑他叫大哥。大哥不怨我的，他们欺负人。谁欺负你了呀？啊，那个刚才卖菜去，出来俩缺德老娘们儿。这俩尼姑就不爱听啊，什么话呀？出来俩缺德老娘们儿啊？啊，怎么了？我卖辣椒，我说能把孩子辣死，他骂我啊。我说我不对，我是你儿子，他们也不承认。你说这事闹的，这俩尼姑就劝他，没有你那么说话的。啊，你说哪句话人家爱听？你这除了做买卖，你那嘴里得干净点啊！啊，你这别怪人家说你啊！不是啊，我其实我也想，就怨我不该今儿出来。我昨天做梦就不好，梦见什么了？我昨天做梦梦见姑子了，知道吗？梦见姑子，梦见人都说梦见姑子不好，梦见老姑子还凑合，就怕梦见小姑子啊，那就坏了。这俩人拿笤帚过来，乒光五四打一顿。啊，你同人家骂街吗？哇就哭了，跳跳就跑，转过胡同口去，打这边拐过一和尚来啊，
哎呦，哦呦，弥陀佛，弥陀佛，这施主怎么哭成这样了？我今儿我跟你说，倒了霉了，我今儿不该出来啊！怎么回事？把刚才事又说一遍啊！他们在那儿怎么？他们俩还拿条打我，你给我委屈不委屈？和尚乐了，没有你那儿说话的，你同着人家你说梦见尼姑不好，人他俩人就是尼姑啊。那俩是尼姑啊，你是欠打，知道吗？你是欠打，你要听我的，赶紧过去啊，找那俩尼姑跟人道歉去啊，啊，要不以后这门口你买菜你来不了，我还是道歉去，道歉我过来喊什么？你喊大姑啊，喊大姑，你说你错了，哎，跳跳回来了，俩小尼姑还跟门口扫地呢，他过来了，我错了啊，大姑，我错了，我改了，你原谅我吧。哎，俩尼姑挺高兴。会说话啊，你怎么知道改了？你怎么知道我们俩叫大姑呢？别人告诉我的。谁告诉你的？那大姑父说的。好，下面请您欣赏单口相声，有请郭德纲。嗯，哎呵，你瞧瞧啊，谢谢啊，这个哦，手机拿走了，谢谢您啊，说好些日子不收礼物了啊，谢谢各位的好意啊，嗯，德云好比一青松，唐风冒雪在山中，要想进步怎么办？郭麒麟改名叫高峰。传统的定场诗啊，刚才这段不错，高峰老师哈，跟栾云平，我在后台我一直等着，我怎么还不到我呀？我说他这里边什么都有啊，赶紧穿好了，我让他看见我，啊，哎，栾云平看见我了，我恍惚听他说了一句可以了。嗯，很好。今天是这个平安夜啊，外国人的一个节啊，外国那个老佛爷过生日啊，挺好。中国人有中国人的节，咱们过春节，眼瞅着也快了，一快到过节呢，就很感慨，因为什么呢？岁数又长一岁。我现在已经是个年近半百的老人了，你们老这么鼓励我不管用。哎，好，受累了啊，谢谢吧，这个还能再长，你说我这分量是吧？啊，他们都是俩人俩人说，到我这儿一个人，于老师也没来，因为于老师家里边好些个动物。这些日子很忙，那天我就跟大伙介绍了，啊，家里下猪呢，宠物嘛，养的猪下了一堆，于老师高兴，抱这堆猪还照相，洗出相片来挨个还送，啊，底下有字儿，左起第四个是于谦，很好，人各有志，每个人的愿望是不一样的，于老师好玩这个，挺高兴，我跟他不一样。我好静，人家写写东西，研究研究相声什么的，这都是我爱干的事情啊。你看我这个人呢，有时也爱分析自己。四十岁之前的我跟四十岁之后的我不一样啊。你看我今年四十八了，你绝想不到，五年前我是一个43岁的人啊。你看这一晃是不是啊？挺好。这个岁数的演员在舞台上来说其实应该是最好的，再过些年100来岁了也就糊涂了呗，是吧？到那会儿别说说相声，吃饭都得找人教我啊！我让高峰带着我上饭店吃面去，我看他怎么吃我跟他学，现在还可以，精气神方方面面，站在台上还能应付下来，也难为您各位这么鼓励
这么捧。今天是好日子，今天平安夜啊，所以说今天晚上一人说呢有几种选择。没看刚才主持人上来报都没说吗？人家上来报幕还得说行新上相声啊，五星楼或者学吃喝啊，或者学吃喝带墨腕啊，或者带君臣斗，就类似这样。那到单口相声这都没名字，郭德纲就出来了。我是想跟你们商量商量，有几种选择啊。一种就是听那个文学水平特别高的啊，你也听不懂，你也不好意思走，这是一种啊。第二种呢，就听点那个家不长里不短串闲话的，哎，甭管是民国的故事、清朝的故事、奸情人命、十五个人搞对象最后打得跟热窑似的，这是一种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闹妖精闹鬼儿啊，我听您各位的，你们打算听什么你说一声，不能播的，不能播的也不能说呀。主要是观众喜欢啊，在保留演员底线的情况下，因为你们不要触碰我的底线，否则的话我又得修改底线。我们这个底线是活的，你们挑一个吧，听什么呀？第三个，闹鬼的，多可怕呀！行嘞，哎，观众是我们的衣食父母，对吧？你既然说想听个闹妖精闹鬼的，我就满足您各位。好吧，各位坐好了，学徒我志志诚诚伺候您这段小蝌蚪找妈妈。哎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我都爱上我自己了啊！天下到底是有没有鬼，有没有妖精？我们先要探讨这个问题。有人说有，有人说没有。说有的，你得拿出一证据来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你说有，你看，请看，哗，这出了一个。啊，甭管什么样吧，他告诉我是鬼。哎，大伙一看啊，这玩笑，你姓高啊，就类似这个吧，对啊。你说没有，那世界上还有很多很奇怪的事情确实发生，而且无法解释。所以说呢，咱们这么说，咱们不妄谈有没有。那子不语怪力乱神，这圣人说的话，说天下到底有没有一些个灵异事件？有，肯定有，解释很难解释。人对这个宇宙的了解顶多到5%，天下的事情咱们闹不清楚。你不能说你看见才叫有，你没看见不叫有，这不行。我这说话您听见了，但是这声音谁看见了？看不见。你说你没看见就没有，这不像话。您拿手机拍，你都有 WiFi， 你告诉我那 5G 信号你们谁看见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说我手机上显示 5G 就叫有，你要停电了呢？你能说他没有吗？这不科学，对吧？秦始皇你没见着，你能说没有秦始皇吗？西太后你也没见着，你能说没有西太后吗？我们不能单纯的说没看见就没有，这个是不科学的。只能说天下很多事情咱们无法解释啊，留待科学慢慢的发展啊，这个比较客观。其实以前有的事情我也闹不清楚，但确实有的事情也给我一些教训。你看我说别人事我不知道，我说我自己啊，一个亲身经历啊，就您各位您帮我分析啊，真的，我也不是你们谁胆大胆小啊，胆小你出去去，啊，你别回来，我说半截你跟着这玩意儿，你得把我吓着是不是啊？我就记得当年有一件事情就实实在在的在我跟前发生，我到那我就觉得有些事情很难解释。那就是想当初我说这时间段啊，就是租录像带看的那年头，哎，现在来说，你看这个，你们随便上网一搜，几大平台，你们看看什么这个戏那个电影的，很简单。再往前，不是买光盘吗？啊 ，VCD、VCD 后来 DVD， 对吧？科技在进步吗？包括咱们听那个 MP3， 对吧？之前 MP2、MP1 是吧？好像没有 MP1 啊，这就有一段时间这个吗？对吧？在出光盘之前，那不就是看录像带吗？反正我们小时候什么香港那个老电影，那个鬼片记得吧？其实那带子都挺刺激的，啊，那会儿我就记得很清楚，
我们家门口竟有那个租录像带的，弄一小门脸里边架眼儿，架子上摆着一盘一盘的录像带，啊，到那儿去交押金，租一盘录像带回家看去，看完再还回来。我印象特别的深，啊，就门口那个租录像带那大哥，一天到晚神乎其神，啊，来新的了，他门口也广告牌子也写了新的了，什么什么戏，什么什么电影，香港著名的影星张三李四，也记不住，反正那点人呗，啊，记得很清楚。他有一次，那个都来看，这有一盘，这个谁也别动啊，这盘录像带不能看。你说这人呢，都好奇心重。啊，这是武打的，那什么古装的，这个是那个的，反正都有。但是这盘啊，你们看着，我这搁着井边上啊，你们随便挑，这盘不能看。越这么说越好奇啊，这盘为什么不能看呢？你问他也不说话，他乐。啊，到最后就有那个为什么不能看这盘录像带，给钱不给钱，对吧？不能看你收起来，你搁这儿摆着副头，还特意告诉我们。这盘不能看，为什么？租带的这大哥最后他也没辙，说这个不是一回两回的，有点邪性。这盘带子还有人看过，看完之后，看完就死了，啊，那个就瞪眼胡说八道，谁信他这个呀？对不对？但是后来跟他一聊，看他这样不像骗人，是实话实说。我们也不知为什么，就有人说我说这带子这个。不知什么原因啊，人据说世界上好多事儿，甚至说有一段曲子，搞音乐的提过，有一段曲子特别悲伤，好多人听完之后容易自杀。我不是那位搞音乐的啊，反正网络上有这么一说法。那他说这确实，包括这盘带子也是这个，不知什么原因啊，看完这盘录像带，看完这盘故事，人就死了。我们肯定小孩听着害怕嘛，不看。哎，要有那胆大的。有一主说你租给我看看，我说你别看，看完死怎么样？死我认头，啊，媳妇跑了，啊，没有工作，啊，跟人玩牌输的差不多了，房屋一间，地屋一垄，要什么没什么，活着没有意义。你说真死去，喝药吧难受，上吊吧勒得很，跳河又不会游泳啊，我干脆我真看录像带，看完死了不也好事吗？是吧？你也算积德了，啊。行吧，但这可贵啊，租一盘带子，别的可能一天15，这个2000，因为你要真死了，这些后事警察找我们来都是麻烦事啊，2000，要不然我也不知道，给你2000，啊，我身上就这2000了，知道吗？给你，给2000，租录像带回家看去，看完了没死，啊，找来了，这为什么呢？这个啊，我没死，退2000，不退。那不是吵起来了吗？警察都来了啊，来就得问这租录像带的，你这危言耸听啊，胡说八道，骗人，蒙人2000块钱，不是，是真的，我确实千真万确，我们这行好多人都知道这件事情，就是这盘带子，看完就死。警察说为什么他看完没死呢？他看这盘是盗版的，啊，你指这带子挣多少钱？挣7-8万了啊！这件事情日后对我来说影响很大。我想一想，人世间是没有鬼，可是有坏蛋啊。可是那之后呢，我就玩命研究这个问题。哎，这些年总结下来了，您猜怎么着？我还是没琢磨透啊。但是呢，很多事情愿意跟您各位分享一下啊。比如今天说的这个事情，开始说您不会往心里去，你就往后听，听到最后，我也不知道谁胆小啊。啊，咱可说好了，谁要说我胆小，您现在举手，啊，现在举手，我那个找保安先给您搀出去，啊，我演完了您再进来，咱们再客气啊，你别听到最后你吓得跟什么似的，咱犯不上。另外，我要嘱咐你们，可是你们说的要听这个啊，我本来说小蝌蚪找妈妈多好，啊，俩都听啊，俩小蝌蚪找妈妈啊，哪那么些蛤蟆样子啊，好。啊，闲话少说，书归正传，当玩20分钟就过去了啊。这个今天的故事发生在清朝末年，哪一年都行。哎，你要说嘉庆年间也行，道光3年也行，光绪哪年都可以啊。发生在北京，
清朝末年北京东城有这么一条胡同，胡同里边住着一家人家，两口人过日子，两口子丈夫不在家，这媳妇儿在家，丈夫做买卖去南方没回来，走了将近一年了。那个年头不像现在似的，一出门说走个三年两年的都很正常。那这个丈夫不在家，家里就是媳妇儿。媳妇儿叫秀琴，叫秀琴啊，操持家务干活都挺好。这房子很好，因为刚买时间不长啊，现在说就算装修的很好吧，四百老地干干净净的都不错，天天跟家自个儿过日子。这一天出了点腻味事儿，什么事儿呢？门口来一个送菜的大马车，这马车往这儿来呢，这街上呢老太太抱着孩子啊，这孩子多大呢，刚能在地上跑，但是跑不利索，所以车一来老太太赶紧就把它抄起来，怕孩子有危险。赶车的这主呢又怕这马往前跑趟着人啊，就这么一拽，这马往旁边一带，他一车菜呢就挤在这墙上，这墙上就是这大奶奶秀琴他们家这东南角这墙，那一车菜也不轻声了，咣一下子给这墙就挤歪了，这就出来了。你这怎么弄呢？说会儿吧，赶车的直道歉，说您看没办法，老太太弄着孩子啊，怕出事儿，没想到这撞了您的墙了，你看我们赔点钱吧。人这么客气呢，这大奶奶也不能说什么，嗨，这事儿闹得得了，也不叫什么事儿，还拉倒了，啊，也别要钱了，人很厚道，不要钱了，别急别急，那您说弄这墙修好了多少钱？嗨，那能多少钱？不要紧的啊，那别急，我给您弄点菜吧，打车上抱一点菜啊，这是跟您赔礼道歉，放下了，这客气完了，赶车走了。大奶奶琢磨着得找人修我这墙啊，这墙眼瞅着就塌了，啊。拐个弯去下一个胡同口住着哥俩，就是泥瓦匠，姓聂，亲哥俩，聂老大聂老二，找哥来看这个就靠东南角这墙，眼瞅着就快塌了，有的地儿砖都下来，砖都歪了，这怎么办？聂老大聂老二说这不要紧的啊，干脆就把它推了，推躺下之后咱们重新就着这些砖把它再弄起来就得了。那您受累吧，哎，不叫事儿，嗨，这个简单之极。哥俩就忙活啊，先把这墙推倒了，打根儿上弄得干干净净的，就准备沙子灰啊要盖这墙。除了进去一盖活呢，这大奶奶就给人家准备茶水啊，哎，这个拿手巾擦汗呢，客客气气的呗。这过程当中，哥俩这老二，这个嘴有点碎。啊，一边干活净闲话，啊，家里您几口人呐？就您一人在家呀？大爷没回来呀？哦，您这墙塌了，这夜里谁出来进去上您这串门来呀？就说点这个便宜话，啊，开始呢，大奶奶也没搭理他，越听越不像人话，啊，你这个好好干你的活啊。您说多少钱给多少钱啊，您这话说的咱们离着都不远，两条胡同，那话说的合适吗？要给了他几句。哎，这几句话说完之后，聂老二不言语了，干活吧，砌墙能费多的功夫啊，一天的功夫都干完了。嗯，之前说那钱给完钱，哥俩走了。大奶奶也没往心里去啊，看看还挺好，把地扫了扫，收拾收拾，这一天就过去了。晚上自己做饭，一个人也得做饭呢。做饭吃完了，拾弄好了，把门插上，准备回屋呢歇着。啊，坐在这儿想了会儿，想自个儿的丈夫怎么还不回来啊？走的时间可不短了，不放心。虽然说走的时候也给我留了钱了，过日子吃喝穿戴什么都够。但是一个人跟屋里边这个日子不叫过的，得等你回来。倒磨了一会儿，又喝了口水，就睡觉。
按现在的钟点来说，大概睡到晚上11点多，就觉着外头起风了，就这院里头，呜，在这风里头，隐隐约约的就听见有小孩的哭声，坐起来了。一个人在家，别位啊，我不知道你哪位有这个经验，你哪怕家里有小孩，哪怕养一小狗，甚至有一小猫，你都会觉得不害怕，就怕一个人，他爱琢磨。人都是这样，为什么害怕？嘀咕，越嘀咕越害怕。你看，不论您在座哪一位啊，您待会儿听完相声回家，啊，对吧？你这回家，然后到家了，哎，把车停下来，从停车地儿到你们家那儿，灯就黑了，啊，回家进门，家里停电了，啊，你把门锁好了，躺在炕上，你就老听你这床底下有动静。是不是？我是这么一说呀，啊，未必没有啊。你准嘀咕，对不对？越想越害怕，是不是？这就是大奶奶就坐起来。刮风可以理解，是吧？虽然说月份不至于刮风，但是要说刮风闹天也可以接受。这隐隐约约有小孩的哭声，这是为什么？越听越真着，一掀这被下地了，来到门口这儿，把这门打开了，错点缝往外观瞧，就觉得有问题。怎么呢？院子里边的树和墙外头的树，这个树叶不动，树叶不动，但这风声依然在有，呜，这院里的起风。大奶奶胆子不小啊，咵把门就打开了，探出头去，站在门口这往院里看，就感觉着院子里边有一团风在这转，而且这风里边影影绰绰的，像是有个影子，忽大忽小，就站着看。看了2秒钟，大奶奶就觉得从头顶到脚心都凉透。这风里边这影子特别像一小孩，一边刮这风一边奔着人来。这小孩在这影子里边伸手，那意思找大人要抱。害怕不害怕？你们别往心里去，也没说你们呢。说话之间，这股子黑烟就快到跟前儿了。黑烟里边，这小孩伸手要往前扑，那意思你得抱我。大奶奶一转身就进来了，啪，把门就摔上了，咕噔就坐地上了，啊，半天都没站起来。为什么呢？看得太真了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是啊。好半天的功夫，拽着旁边这桌子站起来了，这腿一劲哆嗦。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支棱耳朵又听了一会儿，好像这风下去了，那小孩的声音也没有了。不对，又听了听，风没有了，但小孩的声音还在，比刚才听着更真。大奶奶心说要了命了，埋怨自己的丈夫，缺德了，你还不回来吗？撇我一个妇道人家在家，我吓也得吓死呢啊！心说呀，有什么事明儿天亮再说吧啊，问问街坊这几个奶奶婶子大娘的，谁有主意给我出出。这怎么办呢？一欠身坐在炕沿上了，这个心还噔噔噔噔噔噔跳。有这么20来分钟，听了听外边没声音，心说我睡觉吧。刚要睡觉，哎，你们不带这样的，你们吓我一跳，你们啊。
以后你们要乐，你们举手呀，说一声。啊，刚好睡觉，就听到外边有人敲大门。啊，换您各位，这会儿你说怎么办？夜半惊身，谁？我，你输了。嗯。啊，有人砸门，咱得说这大奶奶，就算是个英雄。下地啊，把这门打开了，看着大门，谁呀、啊？谁砸场呢？谁？外边有人说话了，开门吧您呢？你谁呀、啊？开个门您就知道了。你别看半夜来了陌生人了，这个也比刚才黑烟里那小孩儿让人踏实的多。你听声音他是个人呢，而且咱们这是条胡同，我出去看看开门，哪怕是个坏小子啊，我嗷嗷一声喊，街坊出来我还壮个胆呢。他比那刚才那呜比那个好得多呀。大奶奶出来了啊，到这儿一边走一边说，谁呀、啊、黑更半夜的？为什么这么说？给自个儿壮胆儿啊。谁呀、啊、这是？开门打开一看，门口站着一个半大小子，十四五、十五六，或者说十六七，有这么一个半大小子，啊，长得不好看，啊，粗眉毛、大眼、撇着嘴，这样的。奶奶，你瞧不认识，这胡同没这孩子呀？你是谁呀？您不认识我？废话。认识你不就说出来了吗？那你认识我吗？您是我干妈，咱别玩笑啊，咱没见过，对不对？我是您干儿子，你上家来过吗？头一回，这没有这个瞎认亲戚的，这孩子，你找错了吧？不是，啊，那个我知道是这儿啊，我干爹告诉我说住在这儿啊，他快回来了，让我先来打个前站。啊，我走的比他快。你这孩子说着话的功夫往院里探头。咱家里有问题啊。啊，你说什么孩子？咱家有问题啊。咱家有什么问题？我觉得咱这院儿您且开了。拿手一拨了这大奶奶，这孩子进来了，到这院里看。这孩子刚站住了，这院儿里这黑烟就起来了，呜，一股子风，风里边刚才那小人影又出现了，一个小孩儿啊，扎煞的俩手往前扑。这小孩也不客气，伸手那意思，我要抱你。这黑影过来到跟前儿，要抱没抱呢。这干儿子一抡手，啪，给这黑眼里这小孩一大耳贴子。啊，当时眼前什么都没有了。嗯，干妈您瞧，我说有问题吧，是不是？哎呦，这孩子你来之前我正刚闹了一起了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是吧？你怎么瞧出来不对？您甭管了，我先找着这毛病在哪儿。这小孩跟着院里边啊来回转，瞧瞧房顶子，瞧瞧地上，看来看去，看到这墙这儿，从上下打量这墙，这个墙是不是新盖的？哟，孩子你怎么知道呢？还没干呢。这肯定是废话啊，谁都看得出来不对，这里有问题。就一抬脚，啪，就这么一踹，确实墙也没干呢，还不结实呢。那他踹着底下，比如说这墙这么高吧，他在离着地不远地儿一抬脚踹出一窟窿，底下好几块砖掉了，他就蹲下跟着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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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从井底下掏出一块砖来。干妈您瞧，
这块砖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您看看，您瞧瞧。哎，大奶奶接过来了，翻过来调过去，没有问题啊，孩子，毛病出哪儿了？您往这儿瞧，拿手一指，这砖的正当劲儿有一滴鲜血，人的血。孩子，这是什么问题？这是谁给咱家盖的墙？这是他刻破中指把鲜血滴在这上边了。这个东西叫厌胜，厌胜，您上网搜有这俩字儿，讨厌的厌，胜利的胜。这是过去盖房的呀，不管是瓦匠啊木匠啊，常用的一种手法啊。厌胜就是我很讨厌你，所以我需要战胜你，大概是字面这么解释。于是在盖房的时候会有一些个技巧，通过这些设置和他的咒语诅咒你们家有一些个不顺利的事情啊。咱们哪天可以单独拿出一个时间来就讲这个厌胜啊，因为厌胜的故事那无计其数。说这个就是有人恨您给您设计的这个啊，你看上面有血，按他们那行来说，刚才咱们这个碰见黑烟跟这个是有关系。哎呦喂，孩子，这得亏是你了啊，是吧？这行了，这你一脚给踢破了这墙，咱们家这就太平了。干妈也不能这么说，鬼是不闹了，但是很容易闹贼，揣一大窟窿啊，小偷再进来就很方便了啊。那先马上吧，明儿再说呗。哎，把这块砖就搁在外头了，剩下的砖往这一码，大概填平了，说明儿白天找人再弄啊。孩子你进来吧，上家来吧啊，姓什么叫什么，说说你干爹的事。不不不，不着急，我就先跟您说一声，我干爹快回来了，就这两天的事啊。那个我也别打扰您休息啊，别打扰您休息，按说我不该这点回来，我也没想到啊。您歇着吧，歇着吧，明后我再过来，我再过来啊。哎，你别走，这孩子我还没问清楚，我还来呢。愣头青，这孩子就走了。那大奶奶回了屋来，坐在这儿想了想这点事儿，太奇怪了啊！这一闹心思呢，这盹儿就过去了。坐在那儿自个儿弄了口热水喝啊，桌上点着自个儿这油灯啊。琢磨着，这当家的这是跟哪儿收这么一个会法术的干儿子？这孩子还挺好，你别看长得丑吧，还挺冲。你看，打他弄完这砖到现在院子里边没事了，你没有声音，没有哭，也没有什么黑烟，都没有了，挺好，挺高兴。大奶奶一人坐着喝水，桌子上放着这蜡台，叫这个灯啊啊，不在这儿立着吗？这是那火苗，秃噜秃噜秃噜，他坐在这儿喝这茶。这身后头呢，这身后头是墙，墙上面挂着画，这边是他睡觉那个床，这边是桌子，连吃饭在干嘛，这是他屋里边大概的摆设。就在这个墙上这儿挂着一张画，哎，挂张画。这大奶奶也不懂这个，但是房装挺好的，这画是人家原来留下来的，都一直没摘，要不这墙上四白落地大白墙不好看，所以这花一直没摘。画上呢画着一美女啊，哎，挺好看的，就是那你想象中那种古装美女吧。那画上他坐在这儿，这是那灯啊，灯上面是那火苗子，这火苗子呢晃着晃着呢，因为后边紧挨着就是那床嘛，过去床不是那种架子床吗？您见过吧？上古玩店看看去，啊，外边有这么一四方的框子，挂着幔帐，啊，然后人在里边睡觉。那个床好处在哪儿呢？睡着踏实。为什么呢？把这帘放下来，就在那一张床上，是一个私密的空间。您上故宫看看去，皇上睡觉那屋也没这台大。为什么呢？这睡得不踏实。你说真是这么大一卧室啊，方圆四公里，当间来一床，那会儿跟躺坟地似的啊。所以睡觉的房间一定要小，安全感、私密感强。就他这屋，这儿就是这个架子床，架子床上挂着幔帐，挂着穗儿。大奶奶坐在桌子这儿，
那这环境是这么一个状态啊，他吃饭也在这儿，后边就是墙，这个蜡烛一摇晃，你想啊，这蜡烛照到后面白墙上，它会有影子，这各位能理解啊？它会有影子，它这个影子呢，正好拿这个光就照到这个幔帐了。这个幔帐呢，您都见过，现在找人做窗帘的就能给您做，哎，挂着那各式各样的，两边拴个蝴蝶穗似的啊。它这个幔帐上有个穗儿，有这么一条，哎，这个是什么样子呢？就这样的，拿灯就把这条绳索的影子就映在后边墙上。我再重复一遍，各位啊，灯影把这个幔帐的穗儿映在后面墙上了，这个穗儿正好就照在这画上，这个美人的脖子上。后边画上不一大姐吗？啊，一大姐跟后边画上了啊。现在那影子把这幔帐这绳子，理解了吧？哎，就搁在他这脖子上了啊。大奶奶呢是背对着这个画，她后边是那墙，她坐着喝水想心事，后边她不知道啊。这影子挂着一绳子，嗯，一会儿的功夫呢，画上这大姐活了啊，打这画上下来了。你想啊，这个状态啊，比如说你一会儿回家，把你们家挂历上去，这年头谁家挂历啊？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啊，他就下来了。下来可前面不知道啊，下来就奔幔帐去了，就找刚才照他影子那时，后边这大姐一吊这个，往脖子上一挂，手松开了，啊，来回就跟这儿啊，玩得很愉快，啊，他玩得很愉快，前面有人呢，大奶奶无意中一回头，吓坏了啊，再一错眼神的功夫。没了，这主又回去了，又上那画上摆着去了啊！这体育休闲活动结束了，大奶奶心说：“我不要再睡觉了啊，这个屋子是待不了了啊！”就这么着，坐到天亮啊，到天亮呢，外边太阳一出来，倒觉得有点困啊，有太阳了，人就踏实了啊，迷迷糊糊跟这儿。睡了一会儿，这一觉睡到什么时候？现在说上午十点来钟，啪啪啪啪砸门，啊！大奶奶醒了，谁呀？干嘛？我来看您来了。哦，我那儿子来了啊！你别看不知道叫什么啊，现在觉着他就是自己的亲人，赶紧下地开门到这儿，把院门开开了，果然是这孩子。干嘛？我回来了，昨天这个。没再闹吧？啊，院里没闹。那话的意思，你上屋里参观参观来。进来吧，让到屋里来。怎么回事？你往这儿瞧。这大姐昨天打秋千，被我发现。如此这么办，这么办如此，把事儿一说，这小孩也愣，一把把这画就摘下来了，咔哧咔哧几把就撕了。紧跟着点火就烧了，在院里找一旮旯把它烧了，这一烧就这画里边隐隐约约有人哭，哭完了这画也烧完了，小孩打没打没手，还烧什么？没有了，哪有这么些个妖精啊？行，这回您放心吧啊，不是那个你干爹回来了没有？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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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您放心吧啊，这个这一半天就到家了啊，您等着吧，我迎迎他去。哎，你回来三叫五叫没叫回来，小子走了，就这么愣。大奶奶琢磨，那我买菜去吧啊，买点应用的东西，青菜家里是有，买点肉，买点鱼，是买点什么的啊，准备着万一他回来呢，去吧。打家出来，
拐个弯去胡同口那边有这么一片地，好些个摆摊的都跟这儿啊，买点肉，买点什么、需要用的东西。走到口这儿，就看这儿有一摊儿。这摆摊的这个呢，是一大姐，多大岁数呢？25、26岁的样子，坐在这儿，啊，这裙子呀盖得特别严实。跟前有一盆儿，盆里有几条鱼，这鱼也有大有小。坐在这儿，这卖鱼的这大姐，满脸的愁容，说话之间就过来了，也没理他，就蹲那儿瞧这几条鱼，瞧着瞧着一抬头，卖鱼的大姐啊正流眼泪呢。哟，大奶奶说您怎么的了？这鱼卖不卖？卖啊，卖鱼啊。卖鱼您怎么哭啊？啊，不是，你一挑这个鱼啊，我想起我爸爸来了。这都不挨着呀，怎么我买鱼想起您父亲来了？你不知道，我爸爸死了。怎么回事呢？嗨，大姐说了，她爸爸是钓鱼的啊，又拿网又拿那个筝跟那搬筝钓鱼，各式各样的钓鱼方法都会。这两天她爸爸出事了啊，网里边网上有大鱼来，老头下水弄这鱼去，一把就抓着了，很高兴。没想到攥在手里边这鱼啊，拿尾巴啪就抽了他父亲脸上了，他父亲没站住，这一下就摔在水里边。这水里边呢，那泥上面有半块碗茬，就这碗茬整扎太阳穴上死了。啊，他也没想到他爸爸打一辈子鱼，完事让鱼给一嘴巴，最后死在鱼身上了。那一环一报嘛，所以说撇下我一个人以后，你说怎么办？就我们爷俩过日子。我又想我爸爸死了我也难过，我一想以后这点鱼卖完了我也没什么可卖的了，我难过。嗨，大奶奶热心肠，你别那么难过，不至于的啊，这个年轻人长得那么好看啊，找人嫁了吧。嗨，您不知道我这样的不好嫁。怎么不好嫁？我没有脚。说着话把这裙子往上一撩，大奶奶吓一跳。卖鱼这大姐呢，这裙子底下有腿，但是打这脚脖子这底下就没东西了，没有脚。哟，您这是怎么回事？嗨，我这打小就这样吧，这么些年来就出来进去我得爬着走，你说这玩意儿容易吗？以后我怎么办呢？啊，我这个命也太惨了。这一哭，大奶奶心眼软了。哎呦呦呦，我呦，哎呀，家住的远吗？远，好几十里地呢，今儿买完鱼爬回去得过年。哎呦呵，家里还有亲戚吗？没有什么亲戚了啊。我还说就这块胡同也多人也多，我还说谁家要是用人，我给人家当个老妈子当个丫鬟。哎呀姑娘，不是我劝你，你这样当丫鬟不好当啊，人家老爷喊你这多长时间能到跟前来、啊、那你说我也得活着呀，要不你搀着我死去。哎，会那哪成呀，那这样吧，这个也是咱姐俩有缘分啊，要不你上我们家先住两天去。好啊，答应的特别脆声啊，上我们家住。我去啊，这鱼给您了，我也不要钱了，我就跟着您走。你看这话说到这份上都没有客气的功夫。哦，那行吧啊，那我搀着您吧。大奶奶这人呐好心眼儿，这手端鱼盆，这手搀着卖鱼的，这回行了。这一说出来买鱼，连盆带卖鱼的都弄回来了。回家吧，嗯，到家来啊，坐在这儿吧。这主啊打脚脖子底下也有两只类似鞋一样的东西裹着这俩腿啊，也能走，但走起来就是不是那么稳当啊，连走带扭啊。回来了，坐在屋里坐着吧。大奶奶一说这回行，本来我一个人天天跟屋里闷腾，这回我算找着解闷的了啊，我天天伺候他吧啊。聊闲天说话，一聊天觉得还挺好，卖鱼的大姐很敞亮啊，高兴。嗯，说会儿话忙活饭，俩人吃点什么，
卖鱼的大姐，好家伙，饭量真大。本来说焖一小盆饭，俩人未必吃得了，感情他吃完了不够，所有东西拿过来，气着咔着气着咔着气咔着，风卷残云一般啊，吃得好着呢。他奶奶说：“再给你腾俩馒头去吧。”又腾馒头，又熬的粥，又都吃完了。吃完坐着聊闲天儿。这昨天晚上大奶奶没睡好觉，上火了，突然间呢就觉着鼻子痒痒，拿手一摸着鼻子，鼻子流血了。哎呦，拿手一摁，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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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流血了啊！就赶紧找纸找什么擦一下，就是一转身，这个血甩出去一滴，就甩着卖鱼的大姐的身上了，就这一滴的血，就眼前一股子白烟，卖鱼的大姐没了。大奶奶吓一跳，哎呦喂，不是 这刚才跟这儿是人哪儿去，吃饱了跑也不能太快了呀，对不对？他得亏他是没有脚啊，他要有脚他哪儿去？哎呦喂，千不恨万不恨，恨我自个儿的丈夫，撇我一个妇道人家啊，这玩意儿什么时候是一站呢？哎呦喂，你赶紧回来吧。正说着呢，就听着院门咣当一声响，打外边进了好几位，头里边就是管着叫干妈的小孩，正当中是她的丈夫，后头还跟着四个老头。丈夫乐了，我张小乙回来了。有人听过张小乙下南京是吧？这是由打南京赶回来，张小乙回北京，日遭三险，他要大闹西直门。